你重生后竟放着来家里骗钱的大伯不管，反而大半夜化身成不知疲倦的土拨鼠，扛着铁锹跑到废弃土地庙后疯狂挖坑，只因你脑子里绑定了顶级情报系统，只要挖开地下的黄泥破坛子，就能获得财富，改变家人的生活与命运。此时赵向东猛地睁眼，脑子里叮的一声脆响，冒出个冷冰冰的机械音说情报系统已绑定，正在扫描当前环境。赵向东愣了一下，紧接着攥紧拳头，老天爷开眼，重活一回，连这种开挂的好事都让他碰上了。就在这时，堂屋里传来说话声，隔着薄木板门，声音听得真真切切。老根啊，不是当大哥的说你，这是你就是在去求别人，人家连门都不让你进。大强也就是仗着他老丈人在县城机修厂当车间主任，才能搭上这条线。200块钱1分都不能少，这都是要拿去给厂长买烟酒打点的。听到这公鸭嗓，赵向东浑身的血全往脑门上涌。这是他大伯赵大和上一世的今天，他爹赵老根把家里到处借钱，甚至去县城卖血换来的200块钱交给了赵大和，指望能给他在县城买个工人名额。结果赵大和拿了钱，第二天一早就带着全家跑了个没影。后来才知道，堂哥赵大强在县城赌钱欠了一屁股烂债，这钱根本就是拿去填窟窿的。因为这事，他娘气得一病不起，没熬过冬天就咽了气。他爹为了还债去采石场砸石头，被炸药炸断了双腿，好好的家就这么毁了。脑子里的机械音再次响起，获取一级情报。堂屋内的200块钱并非用于打点工作，你大伯的儿子赵大强在县城地下赌场欠下300块巨额赌债，你大伯拿走这200块钱是为了填窟窿，且已买好明早6点的长途车票，准备全家跑路。系统提示和上一世完全对上了，这200块钱根本不是打点费，就是他家3口人的催命符。赵向东咬紧牙，翻身下床，一脚踩进破布鞋里，一把推开里屋的破木门。堂屋里，大伯赵大和正大喇喇地坐在太师椅上，他翘着二郎腿，嘴里叼着大前门香烟，满脸都是领导做派。爹赵老根正佝偻着背站在桌边，50出头的汉子，头发白了一半，手里死死攥着个红布包，双手直打哆嗦。旁边站着娘李翠花，眼眶红红的，正用手背抹眼泪，还得强挤出笑脸对着赵大和：“大哥，这钱可是咱家最后的老底了。”赵老根声音都在发颤，把红布包放在桌上，一层层揭开，里面全是皱巴巴的毛票，有1块的、2块的、10块的大团结只有3、4张，剩下全是1毛2毛的钢镚和纸票。这在1982年对农村家庭来说简直是一笔巨款。这是卖了老母猪，借了村头王婶30，找村支书借了50，加上赵老根偷偷去县城抽了3次血，才勉强凑齐的。赵大和看着那堆钱，眼睛直冒绿光，咽了口唾沫，假模假式的叹气说：“老根啊，我知道你难，可向东要是当了工人，以后吃的就是国家粮，每个月30多块钱工资，还愁这200块钱回不来。你眼光得放长远点。”是，大哥说的对。赵老根连连点头，陪着笑说：“大强在城里混得开，向东这事全指望大哥和大强多费心了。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大强可是向东的亲堂哥，能不向着他吗？”赵大和把烟头扔在地上碾灭，迫不及待伸出胖手去抓红布包。钱交给我，你就把心放进肚子里，明天一早我就让大强把事办妥。那机修厂的厂长难说话的很，没这200块钱开路，连大门都进不去。眼看赵大和的手指头就要碰到钱了，赵老根也准备把钱往前推。等一下！赵向东大吼一声冲了过去，屋里3个人吓了一跳，齐刷刷转头。赵大和扯起嘴角皮笑肉不笑说：“哟，向东醒了，正好我正跟你爹说你进城当工人的事呢。你小子以后出息了，可别忘了你大伯和你大强哥的恩情。为了你这事，你大强哥可是连着请人家吃了3天饭，酒都喝吐了。”赵向东根本没搭理他，冲到桌前一把死死攥住赵老根满是老茧的手，硬生生把爹推钱的手拽了回来。爹，这钱不能给他。赵向东盯着赵老根，没有半点商量的余地。赵老根懵了，反应过来急得直跺脚，用力往回抽手说：“向东，你胡咧咧啥？赶紧松手！你大伯这是在帮你跑关系，你这孩子怎么不知好歹呢？”李翠花也吓坏了，赶紧上来拉他胳膊说：“向东啊，你是不是睡糊涂了？快给你大伯赔个不是，这可是关乎你一辈子前程的大事，娘就算砸锅卖铁也得把你送进城里去。”赵大和脸色沉了下来，将在半空的手收也不是放也不是，他重重哼了一声，一拍桌子骂道：“赵向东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老子为了你的破事跑断了腿，你倒好，在这给我摆脸色。行，这事老子不管了，你们自己留着钱下载去吧。”说着，赵大和假装要站起来走人，眼神却死死盯着桌上的红布包。果然，赵老根一看他生气，吓得脸都白了，连忙甩开赵向东的手，陪笑脸说：“大哥你别生气，孩子不懂事，刚睡醒犯浑呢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这钱你拿好，千万别跟孩子计较。”说完，赵老根狠狠瞪了赵向东一眼，吼道：“你给我滚回屋里去！大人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？再胡闹，看我不抽你！”他急忙抓起红布包，又要往赵大和手里塞。赵向东看着大伯那副得意的嘴脸，火气腾得烧到头顶，拿钱拿命还差不多。上一世一家人的惨状在眼前来回晃，他今天要是让这老狗把钱拿走，就算白活这一回了。赵向东二话不说，猛地往前跨出一步，抬起右脚对准赵大和屁股底下的长条板凳，狠狠一脚踹了过去。砰的一声闷响，长条板凳直接被踹飞半米远。赵大和正得意等着接钱，屁股底下一空，200多斤的身子重重砸在泥地上。哎呦喂！赵大和发出一声杀猪般的惨叫，四脚朝天摔在地上，后脑勺磕在桌子腿上，疼得直翻白眼。堂屋里死一般寂静，赵老根和李翠花全傻眼了，张着嘴巴半天没回过神。谁也没想到，平时老实巴交的赵向东，今天竟然敢对他大伯动手。赵大和在地上扑腾几下才爬起来，他捂着后脑勺疼得直吸凉气，胖脸胀成猪肝色，气得浑身直哆嗦。赵大和骂道：“反了天了！你个小兔崽子敢打长辈，老子今天非替你爹教训教训你不可！”说完，他一把抄起桌上装满滚烫开水的搪瓷茶缸，咬着后槽牙抡圆胳膊，冲着赵向东的脑袋狠狠砸过来。茶缸在半空中飞过，滚烫的开水溅得到处都是。赵老根吓得魂都没了，一把将赵向东往身后死命拽，冲着儿子扯着嗓子大吼：“你发什么疯？”赵大
和见没砸中，抄起门边的顶门棍就扑上来。赵向东一个箭步冲上前，左手死死攥住木棍。赵大和拼命往下压，憋得胖脸通红，木棍愣是一动不动。赵向东右手直接抓向赵大和胸前的绿帆布挎包，撒手。他低喝一声，抠住背带，用力往怀里一扯。赵大和平时连地都不下，根本扛不住这股大力，连人带包往前一栽，脚下一滑，洗得发白的挎包背带直接从他肩膀上滑了下来。包一脱手，赵大和像被踩了尾巴的猫，扯着嗓子尖叫：“你抢我包干什么？那是我的！老二，你看看你养的好儿子，连大伯的东西都抢，这是要造反啊！”赵老根和李翠花全看傻了眼。赵老根急得直拍大腿：“向东，你快把包还给你大伯，这是传出去，你以后在村里还怎么做人？做人！”赵向东拎着挎包，死死盯着赵大和：“爹，你把他当亲大哥，他把咱们一家当成什么了？当成提钱的钱袋子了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”赵大和脸色大变，眼神直躲闪，两只胖手拼命往前伸着去抢包：“赶紧把包给我，那里面装的可是去县城走关系的介绍信，要是弄坏了，你堂哥的工作就全完了。走关系当工人。”赵向东后退一步躲开他，双手抓住挎包边缘：“我看是去填赌债的窟窿吧。”这话一出，屋里死一样安静。赵老根愣住了，看看儿子又看看大哥：“向东，你瞎说什么？什么赌债？”赵大和胖脸刷得白了，额头直冒大汗珠子，他扯着嗓子干嚎：“老二，你宁愿信这小王八蛋的鬼话，也不信你亲大哥。我儿子那是正经的高中生，马上要端铁饭碗了，怎么可能赌钱？把包给我！”说完疯狗一样扑过来，赵向东抬腿一脚踹中他膝盖，赵大和哎呦一声，扑通跪在泥地上。赵向东趁机双手捏住挎包内衬，用力一扯，撕拉一声，结实的帆布夹层被硬生生撕开一道大口子。“不要！”赵大和急得大喊。赵向东伸手进夹层一掏，摸出一张叠得平整的发皱白纸，他把纸举在半空，当着全家人的面抖开，纸最下面一个红手印红的刺眼。“爹娘，你们自己听好了。”赵向东把纸拍在桌上，大声念：“借条，本人赵志刚于3月初5在城南牌局借款500元者，限期3天归还，逾期拿命来抵。借款人赵志刚。”上面还有你宝贝儿子的亲笔签名和红手印。赵向东把纸条对到赵老根眼前：“爹，你看清楚了，今天要是拿不出钱，人家就要砍他一只手。这钱那是什么走关系的钱？分明是给他儿子保命的钱。”赵老根手直抖，把纸拿起来，他认字不多，但那几个大字和红手印看得明白：500块赌债。赵老根嘴唇直哆嗦，死死盯着跪在地上的赵大和：“大哥，这是真的？”赵大和瘫在地上，像个破皮球，一句话也说不出。不仅如此，赵向东指着赵大和的鼻子：“他们一家子早盘算好了，今天拿着咱们家到处凑来的200块钱去救急，明天一早他们全家就收拾东西跑路去投奔亲戚，到时候留给咱们的就是上门讨债的催命鬼。”李翠花听到这话，双腿一软，跌坐在炕沿上，她一把搂住桌上红布包着的200块钱，手抖得连红布都解不开，眼泪吧嗒吧嗒往下掉。这200块钱是赵老根卖了家里唯一的大黄牛，又拉下老脸一家一家借来的，凑了整整半个月，要是被骗走，一家3口只能喝西北风。你个没良心的东西啊！赵老根眼珠子通红，抓起顶门棍照着赵大和后背就砸，连亲弟弟的救命钱你都骗，你还是个人吗？老二，别打别打！赵大和挨了一棍子，疼得直打滚，他爬起来抓起破挎包，一句狠话都不敢放，歪歪扭扭冲出院子跑了。赵向东长长吐出一口气，这场危机总算化解了。堂屋里，赵老根扔了棍子，蹲在墙角抱头不出声，李翠花还在抹眼泪。赵向东走过去拍拍老娘后背：“娘钱保住了是好事，别哭了。爹以后大伯家的事咱们都不管。”脑子里叮的一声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截胡成功改变全家破产命运。情报系统开始播报新线索。线索2：村后黑瞎子岭南坡枯树洞里有一窝藏了一整个冬天的极品肥獾，其中一只成年大獾腿部被废弃捕兽夹住，无法动弹，此时正是抓捕最佳时机。赵向东眼睛一亮，极品肥獾，现在是1982年开春，山里的动物正肥，獾子肉大补，更值钱的是獾子油，专治烧伤烫伤不留疤，拿到县城去卖，一斤少说能卖好几块钱，比猪肉贵多了。这可是白捡的钱，大獾被夹住跑不了，简直是送到嘴边的肥肉。赵向东转头看向墙角，那里放着柴刀和破麻袋。赵向东说：“爹娘，你们在家歇着，我去后山转转，弄点柴火回来。”他随便扯了个谎。李翠花赶紧擦干眼泪，叮嘱说：“向东，刚开春山里路滑，你小心点。”赵向东应了声知道了。赵向东拎起开了刃的柴刀，拿上结实的麻袋，腰里别上一圈麻绳，大步出了院门，直奔村后黑瞎子岭。初春的风吹在脸上直刮肉，赵向东却浑身是劲。上辈子窝囊，眼看家里的钱被骗走，爹急出病，娘天天哭。这辈子有了系统，他非得护住家里人，带爹娘过上顿顿吃肉的好日子。黑瞎子岭据说早年出过野猪和黑熊，村里人很少往深处走。赵向东脚程快，踩着泥路不到半小时就爬上了向阳的南坡，地上积雪没化干净，踩上去咯吱响。他按系统提示往坡下走，很快就看见一棵枯死的老柳树，树根底下正是一个黑乎乎的树洞。赵向东握紧柴刀，放轻脚步靠过去，离树洞还有10几步远，前头半截身子高的枯草丛里传出一阵粗重的喘息声，呼哧呼哧。赵向东憋着气，攥紧开刃的柴刀，毛腰拨开半人高的枯草，看清眼前的景象，他头皮一阵发麻。枯柳树旁根本不是什么獾子，而是一头獠牙外翻的成年大野猪。这黑黢黢的畜生起码200多斤，后背鬃毛竖得像钢针。他正拿大黑鼻子死命往树洞里滚，呼哧呼哧喘着粗气，摆明是闻到了树洞里肥獾的肉味，想掏出来吃顿好的。饿了一冬天的野猪最凶，村里老猎户常说一猪2熊3老虎，这玩意儿比老虎还难缠。赵向东咽了口唾沫，手里直冒冷汗，就凭一把柴刀对付这种皮厚肉多的野猪，搞不好就得把命搭上。正琢磨要不要先撤，脑子里叮的一声脆响，系统提示音来了，情报更新，目标前方发现成年雄性野猪1头，极度饥饿状态。弱点分析，该野猪右眼曾在抢地盘时被树枝扎下，右侧视力为0，左前腿被捕兽夹过，骨头没长好，发力容易打滑。赵向东一看这2行字，眼睛亮了，瞎了右眼，左腿还有毛病。
要是好好的野猪，他绝对掉头就跑。可既然是个半残废，这买卖就能干。这可是200斤的纯肉，拿去县城黑市卖掉，别说大伯想坑的那200块钱，盖3间大瓦房都够了。干了！他刚往前挪半步，脚底踩断一根枯树枝，咔嚓一声响，野猪耳朵一抖，立马停下动作。他转过大脑袋，完好的左眼死死盯住草丛里的赵向东，嘴里喷出一股白气，喘得更响了。赵向东大喝一声：“来啊，畜生！”大步跨出草丛，扬起手里的柴刀。野猪被惹火了，后腿在雪地里猛地一蹬，庞大的身子像炮弹一样直直撞过来，外翻的獠牙闪着寒光。赵向东死盯野猪的冲刺路线，心里默念：10步、5步、3步。就在獠牙快顶到大腿根时，他双腿猛地发力，往右边野猪瞎眼的死角狠狠扑了出去。野猪冲得太猛，刹不住车，右眼又看不见，一头撞在旁边半人高的石头上，砰的一声闷响，石头都晃了一下。野猪撞得发猛，晃着脑袋没反应过来。赵向东从雪地爬起，双手握刀照着野猪后背狠狠劈下，当的一声，柴刀砍在猪背上，竟发出砍木头一样的声音。这野猪常年在松树上蹭痒，泥地里打滚，背上结了层厚厚的松油和泥巴，硬得像铁板。柴刀只留下一道白印子，连皮都没破。野猪吃痛，彻底发狂了，他猛地调转屁股，红着左眼再次冲锋。赵向东不跟他硬拼，一边往粗树干后头绕，一边解下腰里的麻绳，3两下打了个结实的活结套子。野猪右眼瞎了，跑起来身子明显往右偏。赵向东看准他有旧伤的左前腿，跑到一片带坡度的雪地上，冲着野猪大喊：“往这儿看！”野猪闻声转头，急转弯冲上小坡。就在他左前腿踩雪发力时，旧伤发作，刺来一声，野猪左脚打滑，半个身子失去平衡往下栽。赵向东等的就是这会儿，他把绳套直接甩出去，精准套住野猪打滑的左前腿，紧接着一个虎扑抱住旁边的粗松树，把绳子另一头死死绕在树干上，打了俩死结。野猪还在往前冲，绳子一下绷紧，砰的一声，200多斤的肥猪直接被绊飞在半空，翻了个跟头，重重砸在地上，摔得四脚朝天，嗷嗷惨叫，地上硬生生被砸出个大坑。他拼命蹬踹4条腿想站起来，扯得粗麻绳咯吱响，树皮都被勒得直掉，麻绳再结实也架不住这么死命扯，眼看就要断。赵向东双手死死握紧柴刀，2步跨到跟前，趁野猪没翻身，一跃而起，狠狠骑在猪背上。野猪疯狂扭动身子想甩人，赵向东双腿死死夹住猪肚子，左手一把薅住野猪的大耳朵，用尽全力往上一扯，野猪下巴被拉高，露出了脖子下面没有松油保护的软白皮。赵向东大吼一声：“给我死！”双手举起柴刀对准那块白皮，把全身力气压在刀尖上狠狠扎下去，扑哧一声，刀尖直接扎穿野猪喉管，切断了颈部大动脉，滚烫的猪血一下飙出来，喷了赵向东半边脸，破棉袄都染红了一大片。野猪发出一声惨叫，庞大的身子剧烈抽搐，4条腿在半空胡乱蹬了几下，力气越来越小。赵向东死死按住刀把，绝不松手。没过半分钟，野猪嘴里吐出几口血沫子，翻着白眼，脑袋一歪，彻底不动了。赵向东拔出柴刀，一屁股瘫坐在雪地上，大口喘气。他出了一身透汗，冷风一吹直打哆嗦。他用袖子胡乱抹了把脸上的猪血，看着面前这座黑毛肉山，咧开嘴笑了。200斤的野猪肉，在连买肉都要肉票的82年，这绝对是一笔横财。歇了2-3分钟，赵向东爬起来，走到枯树洞跟前，探头一瞅，里头黑咕隆咚的，传出一阵低低的叫声。他拿柴刀拨开烂树叶子，里面正好是一窝肥獾，最外头那只灰毛大獾子圆滚滚的，少说也有30来斤。这玩意儿可是好东西，肉香，熬出的獾子油能治烧烫伤，供销社里都收。大肥獾的右后腿被生锈的铁夹子死死咬着，骨头都露出来了，根本跑不了。身后还窝着3只直发抖的小獾崽子。赵向东二话不说，捏住大獾子的后脖梗一把拽出来，用刀被敲晕装进麻袋，剩下3只小崽子也一并顺走，拿回家养大了全是肉，扎死麻袋口。赵向东开始处理地上的大猪，200多斤的死猪绝对背不动。他解下麻绳，牢牢绑在野猪2条前腿上，另一头搭在肩膀上。赵向东一咬牙，拖着沉重的野猪，背着装满獾子的麻袋，一步一挨往山下走。雪地上留下一道长长的血印子。等他下山，天已经暗了，村里冒起炊烟。为了避开麻烦，赵向东特意绕开大路，专挑小道，喘着粗气把这堆肉拖回了自家院子。院里静悄悄的，老爹坐在门槛上抽闷烟，老娘在灶台前抹眼泪。白天大伯想坑钱的事把老两口伤透了，连晚饭都没心思做。赵向东一脚踹开院门，把麻绳往地上一扔，200多斤的野猪重重砸在泥地上，震得地面都抖了一下。他扯开嗓子冲屋里大喊：“让爹娘把家里最大的盆拿出来，今晚咱家吃肉！”赵老汉听见院里一声闷响，地都跟着震了一下，他赶紧拉着布鞋跑出来，老娘也红着眼跟在后头。老两口刚跨出门槛，眼睛就直了。院子正中间横着一头黑乎乎的大野猪，獠牙外翻，硬毛跟钢针一样，旁边还扔着个鼓囊囊的麻袋，里头有东西在不停扭动。一声脆响，赵老汉嘴里的烟袋锅子掉在地上，烟灰洒了一脚面。老娘吓得一把捂住嘴，腿一软，差点瘫在地上。赵老汉结结巴巴指着地上的黑疙瘩，声音都在飘，问赵向东这是打哪弄来的？这可是野猪啊，你没伤着吧？赵向东走上前，捡起烟袋锅子塞回老爹手里，咧嘴一笑，让爹娘把心放肚子里。他说自己连根汗毛都没伤着，这畜生瞎了眼，在后山黑瞎子岭撞树上撞死了，正好让他撞见，白捡了个大便宜。说着他解开麻袋口子，把里头那只肥大的死獾子和3只乱蹦跶的小獾崽子全倒了出来。赵向东说还有这几只獾子也是顺手套的，咱家今天有肉吃了。赵老汉盯着地上那座肉山，愣了半天才回过神，他猛地一拍大腿，转身往院门跑，手忙脚乱把2扇破木门死死关上，插上门栓，又搬了块大石头顶在门后头。赵老汉说财不外露，肉不外露，这年头谁家锅里有点油星子都能招来饿狼。
特别是村东头王二狗那帮二流子，要是让他们瞧见这么大一头猪，准得眼红上门找茬。赵老汉压低声音，急得直搓手，让孩儿他娘别愣着了，赶紧去烧水，让向东去拿刀。老娘连连点头，抹了把脸上的泪，转身一头扎进灶房，抱起柴火生火烧水。赵向东竟无翻出一把生锈的杀猪尖刀，在院里的磨刀石上蹭了几下，刀刃立马亮了起来。没多大功夫，2大锅滚烫的开水端了出来，父子俩光着膀子在院子里忙活，一盆盆滚水浇在野猪身上，烫得猪皮发白。赵向东动作快，手起刀落，顺着猪脖子往下刮毛，不到半个钟头，黑毛刮得干干净净，露出白花花的猪皮。赵向东喊了声开膛，一刀捅进猪肚皮往下划，热气腾腾的肠子肚子哗啦一下全躺进底下备好的大木盆里，鲜血淌了一地。赵老汉赶紧铲了几铁锹，草木灰厚厚撒在血水上盖住味道。赵向东说：“爹，这猪真够肥的，膘足有2指厚。”他一刀剁下猪后腿，切开一看，红白相间的五花肉看着就馋人。赵老汉咽了口唾沫，眼睛发亮，说：“好东西，真是好东西。向东啊，这猪下水咱留着自己吃，这好肉能卖不少钱呢。你大伯那破事。”赵向东打断他的话，说：“爹，大伯的事你别管了，我心里有数。”他手底下不停，直接切下足足5、6斤带皮的五花肉往铁盆里一扔，说：“今天咱啥也不想，就是吃肉。”赵向东端着铁盆走进灶房，老娘正蹲在灶坑前添柴，一看盆里那一大块肉，心疼得直抽抽，说：“向东啊，切个半斤尝尝鲜就行了，剩下的腌起来留着过冬吃，或者拿去换钱。你切这么多，造孽啊！”赵向东不接话，直接把肉放在案板上切成麻酱块大小，铁锅烧得冒青烟，他连油都没放，直接把肥乎乎的肉块倒进锅里，一声爆响，白花花的肥肉一碰滚烫的铁锅，立马卷曲起来，肥油顺着肉皮往外滋滋冒，肉香味轰的一下在灶房里炸开，直往人鼻孔里钻。赵向东拿着大铁铲翻炒，等肉块煸出油，表面变得金黄微焦，他抓起灶台上的酱油瓶子倒了小半瓶进去。老娘急得直拍腿，说：“哎呦我的小祖宗，酱油金贵，省着点倒。”赵向东就当没听见，又扔进去几片生姜和2颗八角，倒上满锅井水，盖上厚重的木锅盖。他说：“娘，大火烧开，再小火炖烂糊，今天这顿必须吃撑。”半个钟头后，肉香顺着门缝飘满整个院子。赵老汉在院里收拾剩下的猪肉，闻着这股味儿，肚子咕噜噜直响，连咽了好几口口水。赵向东喊了声开锅，掀开锅盖，一股白茫茫的热气冒出来，锅里咕嘟咕嘟冒着泡，浓稠的红亮汤汁裹着颤巍巍的红烧肉，香得人直迷糊。堂屋的破木桌上摆着一大盆热气腾腾的红烧肉，旁边是3大碗高粱米饭。赵向东拿起筷子，夹起一块肥瘦相间的五花肉，直接塞进老爹碗里，接着又夹了一块塞进老娘碗里，说：“爹娘吃。”赵老汉盯着碗里泛着油光的肉，手都在发抖。他这辈子大半截都埋进黄土了，一年到头见不到几次荤腥，这么大块红烧肉做梦都不敢想。他夹起肉，轻轻咬了一口，肉炖得极烂，一抿就化，满嘴都是肉香。赵老汉嚼着嚼着，眼眶就红了。老娘连筷子都没动，看着碗里的肉，眼泪吧嗒吧嗒往下掉，砸在高粱米饭上。赵向东说：“哭啥呀？这是好日子开头的喜事。”他自己扒了一大口饭，混着肉汁咽下去，烫得直呼气。老娘抹着眼泪，声音哽咽说：“娘是高兴，今天你大伯来逼钱，娘以为咱家这坎过不去了，谁能想到晚上能吃上这么好的肉。向东啊，你长大了，能顶门立户了。”赵老汉没说话，端起碗大口大口往嘴里扒饭，吃得很急，流水顺着嘴角滴在补丁衣襟上，也顾不上擦。吃着吃着，他抬起胳膊，用粗糙的衣袖狠狠蹭了一下眼睛。这顿饭一家3口谁也没多说话，就听见呼噜呼噜扒饭的声音，5、6斤肉连着汤汁被吃得干干净净。吃饱喝足，赵向东摸着圆滚滚的肚子，感觉浑身都是劲儿。他走到院里，找来几根干净麻绳，把剩下的4大块野猪肉穿起来，全挂在背阴的屋檐底下冻着。死獾子剥了皮放进地窖，3只活獾崽子用破竹筐扣在墙角，扔了几块白菜帮子喂着。收拾完一切，赵向东洗干净手回到堂屋，老爹老娘已经躺下歇息，呼吸声很沉，终于睡了个踏实觉。赵向东坐在床沿上盘算明天的计划，200多斤的野猪挂在外面冻着的净肉少说还有150、60斤，这年头猪肉可是紧俏货，黑市上不要票的肉更是抢手，150斤肉换成现钱绝对不是个小数目。赵向东攥紧拳头，眼神发亮，大伯家不是想拿那200块钱去县城走关系吗？不是想踩着自己家吸血吗？明天一早他就把这些肉拉到镇上集市去，只要换成现钱，大伯家那点算计连个屁都不是。他躺在硬邦邦的土炕上，脑子里规划好明天赶集的路线。镇上集市什么人都有，想把这么多肉顺利出手，得防着点那些带红袖章查倒买倒卖的人，更得防着地痞流氓。不过他赵向东死过一回的人了，还能怕这个？他翻了个身，一把扯过被子盖上。天黑风大，赵向东推着地排车赶到镇东头土坡下的鸽子市。他在背风处停稳车，掀开破棉被，150多斤野猪肉冻得梆硬，肉皮上挂着白霜。他摸出杀猪刀，咔嚓切下一条肥瘦相间的肉，手电筒一照，红白相间的肉标亮闪闪的，看着就馋人。这年头买肉要票还排队，他这不要票的野猪肉一露出来，旁边立马围上几个人。一个裹破头巾的大妈压低声音问小伙子：“这野猪肉怎么卖？”赵向东报了价说不要票，1块2一斤。大妈赶紧掏钱说：“给我来2斤，挑肥点的。”赵向东手起刀落，称准后用草绳一穿递过去。围过来的人越来越多，赵向东忙得脚步沾地，递肉收钱。车上的肉刚下去小半扇，人群外头传来一阵骂骂咧咧的声音：“让开，都他娘的给老子让开，瞎了眼了挡老子的道！”几个买肉的被粗暴推开，
3个街溜子挤进来，带头的穿着旧军大衣，敞着怀，叼着半根烟，斜眼打量车上的肉。这人是镇上的地痞王二狗，整天带小弟在集市敲诈勒索。王二狗走到车前，抬脚踢了下车轱辘，吐了口唾沫，说：“哟，野猪肉啊，看着挺肥，小子哪条道上的？在我的地盘摆摊，拜过码头没有？”赵向东头都没抬，拿抹布擦着杀猪刀，说自己打的野猪，换点钱买口粮，不懂什么码头。王二狗乐了，冲小弟挤急眼说：“不懂规矩啊，那我教教你，你这满车肉少说100斤，要是让那些带袖章的查出来，你这叫私下做买卖，得进去待几年。”说着他伸手就去抓车上最大的一块后座肉。不过哥几个今天心情好，帮你个忙，这10块钱你拿着，这车肉我们全拉走，就当替你消灾了。王二狗把一张皱巴巴的10块钱扔在案板上，手抓住了肉，10块钱买100多斤肉，这就是明抢。周围买肉的吓得全往后退。赵向东死过一回的人，根本不怕这几个街溜子。寒光闪过，他手里的杀猪刀刀背一翻，啪的一声脆响，狠狠抽在王二狗手背上。王二狗疼得惨叫，捂着手背往后退，手背上立马肿起一条红印子。他气得脸都歪了，从腰里摸出弹簧刀，给我砸了他的摊子，把肉全抢走。2个小弟刚要往上冲，赵向东脑子里叮的一声响起系统提示音，系统播报线索：王二狗昨夜伙同他人偷到镇粮站后仓库2袋富强粉，现藏于其家中废弃旱厕夹层内。赵向东嘴角一勾，根本不退，他猛地往前一步，左手薅住王二狗衣领往下拽，右手那把带血腥味的杀猪刀直接架在王二狗脖子上。王二狗连弹簧刀都没来得及比划，就被按弯了腰，冰凉的刀刃贴着大动脉，吓得他浑身哆嗦，腿肚子直抽筋。2个小弟吓得赶紧刹住脚。王二狗声音直抖说：“你想干什么？杀人可是要偿命的，嚣张劲全没了。”赵向东凑到他耳边压低声音说：“镇粮站后仓库的2袋富强粉，在你家旱厕夹层里待得还舒服吧？”这话一出，王二狗脸白得像纸，冷汗刷得冒了一头。他瞪大眼像见鬼一样看着赵向东，昨晚偷白面的事只有他跟2个心腹知道，这小子怎么连藏在哪都清楚？这要是被捅到派出所，偷公家粮食可是要吃枪子的。王二狗双腿一软，差点跪下说：“大哥大爷，我错了，我真错了。”弹簧刀当啷掉在地上。赵向东拿刀背拍了拍他的脸，说：“带着你的钱和你的狗滚，以后别让我在这片看见你。”王二狗抓起10块钱，带着小弟连滚带爬的跑了。看热闹的人都看傻了眼，镇上一霸王二狗几句话就被吓跑了。大家看赵向东的眼神全变了，都觉得这年轻人肯定有大背景。这下买肉的人更踊跃，连讨价还价的都没了。不到1个钟头，150多斤野猪肉卖得精光，连几块大骨头都被人包圆了。赵向东找个没人角落数钱，1块2块的零钱，加上几张大团结，一共186块5毛。在1982年，这绝对是巨款。城里工人1个月才30-40块，他一早上就挣了别人小半年的工资。他把钱卷好，揣进贴身内衣兜，准备推空车走人。背后传来喊声，有人喊：“小兄弟，等一下！”赵向东回头，见是个40来岁的中年男人。这人穿着灰呢子大衣，戴着金丝眼镜，一看就是有钱人，跟这黑市完全搭不上脸。这人是省城来的收购大老板苏德清苏经理。苏经理快步走到车前，看着空车板，满脸懊恼，说：“哎呀，来晚了一步。”苏经理问：“小兄弟，你这野猪肉全卖光了吗？”赵向东点头说：“全卖光了，连骨头都没剩。”苏经理叹了口气，问：“那野猪肚呢？你打的这野猪猪肚没一起拿来卖吗？野猪肚可是好东西，特别是吃草药的野猪，猪肚治胃病有奇效，黑市上比肉还值钱。”赵向东实话实说，猪肚留在家里了，没拿出来。苏经理眼睛一亮，一把拉住赵向东的胳膊说：“太好了，那野猪肚你千万别卖给别人，我全要了。”看赵向东没吭声，苏经理赶紧解释说：“不瞒你说，我家里老爷子胃病严重，吃药不管用，就指望野猪肚偏方救命，只要东西好，价钱绝对让你满意。”说着，苏经理从皮包掏出2张大团结塞给赵向东。苏经理说：“这是20块定金，明早8点咱们在镇上国营饭店门口碰头，你把野猪肚带来，我给你补尾款。”苏经理又说：“要是有别的好商货，我也一并收了。”赵向东捏着钱，觉得这苏经理真是个痛快人。赵向东爽快答应说：“行，苏经理，明早8点国营饭店门口见。我家里还有几只活欢子仔和上好欢子油，明天一起带过来。”苏经理高兴得直搓手，说：“那太好了，一言为定。”告别苏经理，赵向东推着空车往供销社走。家里油盐酱醋见了底，爹娘连身后衣服都没有，今天赚了钱必须大采购。他盘算着买大米、白面和棉布，没注意身后的动静。刚拐进通往供销社的窄巷，赵向东停下脚。他常年打猎耳朵灵，明显听见身后的脚步声乱了一下。他眼角余光往后一扫，身后墙角半截人影飞快缩了回去，一双贪婪的贼眼正死死盯着他鼓囊囊的内衣口袋。赵向东冷笑，想打劫，真当他几百斤力气是白给的。他装没事人继续推车，没走大路，脚下一拐钻进偏僻死胡同。刚到胡同底，身后一阵急促脚步声，公鸭嗓在背后响起，喊：“站住，别动！”赵向东转身，一个干瘦男人堵在胡同口，手里攥着生锈弹簧刀直比划。他定睛一看，乐了，这不是镇上出了名的二流子王二狗吗？整天东偷西摸，今天居然把主意打到他头上了。王二狗死死盯着他的口袋咽唾沫，恶狠狠道：“小子，刚才街上我都看见了，那大老板给你不少钱吧？识相的赶紧把钱掏出来，不然老子今天给你放血！”赵向东把独轮车往旁边一靠，拍拍手上的灰，像看傻子一样看他。赵向东说：“王二狗，你是不是瞎了眼，连我的钱都敢抢？”王二狗一愣，仔细瞅了瞅赵向东，脸色变了。他认出这是隔壁村有名的愣头青赵向东，听说力气大的能打野猪，可一想那厚厚一沓大团结，王二狗眼里的贪婪压过害怕。王二狗大吼壮胆，说少废话，老子管你是谁，快把钱拿出来！举刀朝赵向东扑来。赵向东站着没动，等刀尖快戳到跟前，他猛地侧身，右手向铁钳死死攥住王二狗手腕，往下狠掰。王二狗杀猪般惨叫：“哎呦我的妈呀！”手腕咔嚓一响，弹簧刀吧嗒落地。赵向东不给他喘气。
气机会，左手就他衣领往下拽，右膝盖狠狠顶在他肚子上，这一下顶得结实，王二狗苦水都吐出来了。工程大虾捂着肚子倒地直打滚，赵向东一脚踩在王二狗胸口上，说就这点能耐，还学人家抢钱。王二狗真怕了，眼泪鼻涕糊一脸，死死抱住赵向东的腿求饶，喊东哥东爷我错了，您就把我当个屁放了吧。赵向东冷笑说放了你，行啊。他蹲下身，把手伸进王二狗裤兜一通乱摸，王二狗急了，想反抗又不敢，问东哥你干啥？赵向东理直气壮说你拿刀吓着我了，不得赔点惊吓费。从他兜里掏出一把零钱和几张皱巴巴的票证，数了数，一共5块3毛钱，外加3斤全国通用粮票和1斤肉票。赵向东把钱票往兜里一揣，拍拍王二狗的脸说这点钱当买教训，以后再让我看见你干这破事，见一次打一次，滚。他挪开脚，王二狗连滚带爬站起来，刀都不要了，捂着肚子一瘸一拐跑出胡同，头都不敢回。打发了小毛贼，赵向东推车直奔供销社，有钱底气足，他进门直奔粮食柜台，说同志，给我称30斤富强粉，20斤大米。售货员翻了个白眼，心想这乡下穷小子哪买得起细粮？可等赵向东把大团结和粮票往柜台一拍，售货员态度立马大变，麻利称好粮食装袋。接着他去了肉摊，这年头买肉讲究买肥的熬油。赵向东眼睛不眨，指指案板上最肥的五花肉，说这块全要了。一上秤足足5斤多。买完吃喝，他又去布匹柜台扯了10尺的雀凉花布给老娘做新衣，最后称了2斤大白兔奶糖和2瓶好酒。这一趟花了30多块，他一点不心疼，钱就是用来花的，何况明天还有大笔进账。把东西在独轮车绑结实，赵向东推着满车货大步回村。回到村口，太阳快落山了，大树底下几个奈良的老娘们正闲聊，一瞅见赵向东推车过来，眼睛都直了。老娘们惊呼：哎呦喂，那不是老赵家的小子吗？车上装的啥？白面大米，我的老天爷，那么大一块肥肉。有人嘀咕，他家不是穷的揭不开锅了吗？哪来这么多钱买好东西？赵向东没搭理他们，挺直腰板推车进了家门。院子里，老爹正蹲着抽旱烟，老娘在旁边抹眼泪，估计还在为大伯家那200块钱发愁。听见门响，老两口抬头一看，赵向东竟推着一车白面大米和大肥肉进来。老爹手里的烟袋锅子啪嗒掉地，老娘吓得站起身，老爹吓得脸发白，冲上来要捂他的嘴，问东子干啥去了？是不是去抢供销社了？赵向东赶紧停稳车拉住老爹，说爹想哪去了？这是他今天在山上打了一头大野猪，卖给镇上大老板赚的钱。说着，他掏出剩下的钱，连同王二狗那摸来的5块多，一把塞进老爹手里，说这都是卖野猪的钱，老板还给了20块定金，让他明天送几只活獾子过去。老爹捏着厚厚一沓钱，手直哆嗦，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老娘高兴得直掉眼泪，双手合十念道：老天保佑，我家东子出息了。晚上，老娘切了一大块肥肉，炖了满锅白菜粉条，又烙了白面饼，一家人敞开肚皮吃得满嘴流油，吃饱喝足夜深了。老两口早早歇下，赵向东躺在东屋土炕上，盘算着明天去镇上交货。就在这时，脑子里叮的一声脆响，系统机械声响起，检测到宿主完成初步资本积累，触发新线索。线索3：村西头废弃土地庙后头，歪脖子老柳树往南走10步，地下挖3尺，埋着一坛子好东西，是个力气活，建议宿主带上趁手工具，连夜挖掘。赵向东猛地睁眼坐起，地下埋着好东西，还要连夜挖。他咽了口唾沫，翻身下地摸黑穿鞋，顺手抄起墙角磨得发亮的铁锹，轻手轻脚推开屋门，外头黑漆漆的。赵向东攥紧铁锹，借着月光直奔村西头废弃土地庙。赵向东找了半天，终于眯眼找那棵歪脖子老柳树，找到了。那树干斜趴在地上，一眼就能认出。他走到树根底下，背对树干朝南数步子，1、2、3、9、10，第10步落下，脚底是一片长满茅草的平地，就是这儿了。赵向东二话不说，抡起铁锹照着茅草就铲，当一声闷响，震得他虎口发麻，铁锹差点脱手。这地上的土结实的像石头，早就板结了。系统说是个力气活，还真没骗人。他往手上吐了口唾沫，用力搓搓，再次握紧铁锹，铁锹刃斜对准地面，一脚踩在铁锹背上，使出吃奶的劲，猛地往下踩，扑哧一声，铁锹终于切进去3、4寸。他往后一压锹把，撬起一块硬土扔到一边，就这么一锹一锹的挖。没10分钟，赵向东脸上的汗就流进眼睛里，辣乎乎的疼，他连汗都顾不上擦，甩甩头接着干。挖到1尺深，一根比胳膊还粗的柳树根横在坑里挡了道。赵向东急眼了，举起铁锹当斧头，咣咣一顿猛劈，硬生生把树根砍断挑出去。夜风一吹，他湿透的汗衫贴在后背上凉飕飕的，手心磨出水泡，火辣辣的疼。可他满脑子都是底下的好东西，根本顾不上。挖到2尺深时，旁边的破土墙后头突然哗啦一响，赵向东心里一激灵，汗毛全竖起来了。他赶紧蹲在坑里攥紧铁锹，大气都不敢出。大半夜的，要是被人撞见在这挖坑，根本解释不清。他瞪大眼死盯着土墙后头。过了几秒，2团绿油油的亮光从草丛里窜出，喵呜一声顺着墙头跑没影了。大爷的，原来是只野猫。赵向东长出一口气，抹了把冷汗，差点被吓出心脏病。接着挖，坑越来越深，土稍微松软了些。挖到3尺深时，赵向东一锹铲下去，咔嚓，泥土底下传出一声清脆的碰撞声，不是砸石头的闷响，是铁器磕上硬物的脆响。赵向东眼睛一亮，呼吸都粗了，有货了。他把铁锹一扔，双膝跪地，两手飞快扒拉浮土，泥土轻开，露出了一个黑乎乎的圆点，是个大陶坛子，坛口有脸盆大，上面盖着厚油布，外面糊了一层干透的硬黄泥封口。赵向东顺着边缘把周围泥土抠松，两手死死扣住坛子边，给我起！他低吼一声，胳膊肌肉鼓起，腰部猛地发力，嗡的一下，坛子离开坑底，真他娘的沉，这重量少说也有7、80斤。他咬牙憋红了脸，脖子上青筋暴起，一步步挪出坑外，把坛子放在平地上。干完这下，他
他一屁股坐地，喘着粗气，胳膊直哆嗦。歇了2分钟，他迫不及待凑过去，捡起块石头，照着黄泥封就砸，啪的一声，泥封碎裂掉落。赵向东一把扯开发脆的油布，一股浓郁的土腥和铜锈味直冲脑门。他探头一看，借着月光，坛子里满满当当全是中间带方孔的圆片片，全是铜钱。赵向东咽了口唾沫，伸手进去用力抓了一把提上来，哗啦啦，铜钱从指缝漏下，砸出清脆的金属碰撞声，这动静比过年放鞭炮还好听。他把铜钱凑到眼前看，上面长满绿锈，还能隐约认出字。除了小钱，坛底还有大物件。他往深处一掏，摸出个沉甸甸带3个腿的疙瘩，借光一看，是个拳头大的铜香炉，炉身还刻着花纹。紧接着他又摸出个小巧的铜佛像和一面巴掌大的铜镜。这时脑子里叮的一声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挖掘完成，获得清代之前65金，晚清民俗铜香炉1个，清代铜佛像1尊，明代残破铜镜1面。当前年代废铜收购价为每斤3毛5分钱，古董价值需寻找专业渠道变现，建议宿主前往镇上废品收购站进行初步试探。赵向东心脏狂跳，65斤铜钱，就算当废铜卖，1斤3毛5，这也是20多块钱。这年头壮劳力干1天才挣1毛多，供销社正式工1个月也就27、8块，光当废铜卖就顶别人干1个月，更别说还有香炉佛像。碰上懂行的老板，价钱绝对翻跟头，发财了！赵向东捏紧拳头，强压住想大喊的冲动。他不敢耽搁，脱下破外套，把坛子口包紧，打了个死结，接着跳回坑里，用铁锹把土填回去踩严实，又扯了几把干草盖上。大半夜的，谁也看不出这被人动过土。干完这些，赵向东弯腰抱起大坛子，7、80斤压在怀里，他却觉得浑身是劲，连手上的水泡都不疼了。他一路做贼似的挑小路走，听见狗叫就躲草垛子后头，提心吊胆摸回了家。爹娘在正屋睡得正香，赵向东轻手轻脚推开东屋门，放下坛子，他从床底拖出个破木箱，倒空里头的破布烂血，把坛子里的铜钱和铜器一股脑倒进去，哗啦啦一阵响。他尽量压低声，但动静还是不小。正屋的呼噜声突然停了，老娘迷迷糊糊问东子大半夜折腾啥呢？赵向东吓得一缩脖子，赶紧回说没事娘，我起夜不小心碰倒了凳子，你接着睡吧。老娘哦了一声嘟囔，走路看着点，翻个身又打起呼噜。赵向东吐出口气，擦了把冷汗，他把木箱盖死，挂上大铁锁，推回床底最深处。干完这些，天都快亮了。赵向东到院里打水洗净脸上的泥和汗，换上干净灰色上衣，他活动着酸痛的肩膀，眼神直冒光。今天镇上赶集，他不仅要去送活欢子，还得把铜钱拿去变现。镇上废品站一直被王二狗那帮地痞把持，收破烂最爱缺斤少两压价，村里人没少受窝囊气。赵向东冷笑一声，今天有系统在手，他倒要看看这帮孙子怎么在他面前吃瘪。天刚大亮，赵向东啃了俩硬窝窝头，灌了口凉水，开始收拾东西。昨晚挖出的半缸铜钱他分了2拨，20来斤看着普通，自己模糊的装进粗布口袋，打算今天当废铜卖了换点活钱应急。品相好带特殊年号的稀罕货，他用破布包好贴身揣怀里，这可是真宝贝。那只肥欢子被他用麻绳捆死，塞进破麻袋，留了个透气口，装铜钱的布口袋扔进背篓底，盖上后稻草。赵向东一手拎麻袋，大步出了门，走了1个多小时，土路到了镇上。今天逢集，土街上挤满了人，卖旱烟糖葫芦的闹哄哄一片。赵向东没心思逛，拎着麻袋直奔镇东头的废品收购站。收购站是个大院子，敞着生锈铁门，满院子破铜烂铁和一股刺鼻霉臭味。院子中央放着一台大地秤，王二狗穿着花格子短袖，敞着怀，嘴里叼着半根大前门香烟，翘着2郎腿坐在破藤椅上。他旁边站着3个拿铁棍的二流子，正围着个干瘦老汉。老汉急得满脸通红，指着地秤上的生锈铁锅和破农具喊：“说王站长，俺这可是实打实的30斤废铁，你咋能在秤上只给算15斤呢？俺老伴还等着这钱抓药啊！”王二狗吐了个烟圈，斜眼冷笑说：“老东西，你这破铁锈的都快成渣了，里面还夹着泥巴，算你15斤都是老子发善心，爱卖不卖，不卖赶紧滚蛋，别在这挡着老子做买卖！”老汉气得浑身哆嗦，说：“你这是欺负人啊！”旁边一个小青年上前一脚踢飞破铁锅，恶狠狠骂道：“老家伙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再废话，连这15斤的钱都不给你结！”老汉吓得退了一步，眼圈全红了，只能蹲在地上闷头把散落的废铁往麻袋里装。赵向东冷眼看着，放下麻袋，大步走到地秤前，他放下背篓，掀开稻草，掏出装满普通铜钱的粗布口袋，单手拎着往旁边木桌上重重一砸，砰的一声，桌上茶缸都跳了一下，布口袋没扎紧，10几枚带绿锈的铜钱哗啦啦滚到桌面上。王二狗吓了一跳，猛地坐直身子，他认出赵向东，又看了看桌上的铜钱，嘴角立马撇到耳朵根。王二狗说：“哟，我当是谁呢？这不是赵家那穷光蛋向东吗？”王二狗站起身晃悠过来，伸手扒拉了一下铜钱，说：“怎么这家里揭不开锅了？上哪8坟掘墓刨出这些破铜烂铁来换饭钱了？”赵向东盯着他，语气平淡，说：“少废话，20斤废铜，按规矩1毛5一斤，上秤给钱。”王二狗拍着大腿大笑，转头看小弟说：“你们听见没？这小子要1毛5，他当这是金子呢。”几个小弟哄堂大笑，慢慢围过来，把赵向东堵在中间。王二狗笑够了，脸色一沉，指着铜钱骂说：“赵向东，老子今天教教你规矩，你这些全他娘的是生了锈的破烂，根本炼不出好铜。到了我这儿最多2分钱一斤，20斤给你4毛钱，拿着钱赶紧滚！2分钱一斤简直是明抢，平时就算压价，废铜最低也能卖8分。”赵向东一点没生气，反而冷笑一声，伸手抓住布口袋口子往怀里一拽，说：“既然你收不起，那我不卖了。”王二狗一把按住布口袋，两眼冒凶光，说：“想走？进了我这个院子的东西卖不卖可由不得你，今天这东西你留下，钱你爱要不要？”旁边2个小弟立刻举起铁棍指着赵向东的鼻子。就在这时，赵向东脑子里叮的一声脆响，系统声音传了进来：“情报更新，王二狗昨晚凌晨1点，伙同手下麻子撬开镇供销社后院仓库铁窗，偷走5条大前门香烟、2瓶西凤酒、10斤白糖，赃物目前藏在收购站后院那台废旧拖拉机
水箱里。情报更新：王二狗私刻收购战公章做阴阳账本，过去3个月私吞公款320元，真实账本就缝在他那张破藤椅的坐垫夹层里。赵向东听完，嘴角冷笑更大了，他松开抓布口袋的手，拍拍灰，直勾勾盯着王二狗的眼睛，说：“王二狗，你胃口挺大啊，就不怕撑死？”王二狗瞪眼骂道：“你吓唬老子，在这镇上老子就是规矩。”赵向东凑到王二狗面前，压低声音说：“镇上规矩我不管，我就想问问你，昨晚凌晨1点供销社后院的风大不大？那5条大前门抽着呛不呛嗓子？”这话一出，王二狗脸上的横肉猛地一抽，整个人僵在原地。他瞪大眼看着赵向东，满脸见鬼的表情。昨晚干的神不知鬼不觉，这小子怎么连几条烟都一清二楚？没等王二狗回神，赵向东又指了指院子后头，说：“西凤酒和白糖塞在废拖拉机水箱里，也不怕被老鼠啃了。”王二狗的脸刷得全白了，额头直冒冷汗。偷供销社可是大罪，被抓进去起码得蹲个10年8年。旁边小弟不知道咋回事，还在叫嚣：“狗哥，跟他废什么话，直接揍他！”王二狗猛地回头，扯着嗓子大吼：“闭嘴，都给老子滚一边去！”几个小弟吓得一缩脖子，赶紧退开。王二狗咽了口唾沫，强挤出个比哭还难看的笑，声音都在抖。他说：“东子兄弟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说啊！”赵向东压根不给他喘气机会，目光落在那张破藤椅上。他说：“行，不说供销社，那咱们聊聊你那张破藤椅。”他问坐垫夹层里的账本缝得够结实吗？320块钱的公款，够不够你去局子里喝几壶茶的？王二狗腿一软，跌坐在地，浑身抖成筛子，彻底崩溃了。这小子简直活见鬼，怎么连自己最要命的底牌都摸得一清二楚？王二狗连滚带爬凑过来，抱住赵向东的腿，压低声音哀求。他说：“东哥，祖宗，我错了，我有眼不识泰山。他求您高抬贵手，千万别往外捅，你要多少钱我都给。”赵向东一脚踢开他，指着桌上铜钱问：“我的废铜多少钱1斤？”王二狗赶紧爬起来，抹掉冷汗，连连点头：“1块钱，不，1块5。”他说：“我按1块5一斤收，20斤，我给您30块。”他生怕赵向东反悔，转身跌跌撞撞跑进里屋。没半分钟，王二狗攥着一把皱巴巴的钞票跑出来，他双手哆嗦着把钱递给赵向东，满脸巴结。他说：“东哥，这30块是卖铜的钱，这另外50块是兄弟我孝敬您买茶喝的。”赵向东一把接过钱，当着王二狗的面把8张大团结和零钱1张张铝瓶，他叠好塞进口袋，一共80块钱，抵得上普通工人2个多月工资了。赵向东拍拍王二狗肩膀说：“管好你自己的嘴，也管好你手下的人。”他说：“再有下次，藤椅里的东西直接送派出所。”说完，他拎起麻袋和背篓大步走出收购站。王二狗瘫靠在门框上，大口喘粗气，后背衬衫早被冷汗湿透了。走出收购站，太阳已经升得老高，兜里有钱心里踏实，但今天的事还没完，活欢子得找买主，极品铜钱也得找懂行的出手。赵向东拎着麻袋顺土街往镇中心走，刚到镇上唯一一家国营饭店门口，正琢磨要不要去后厨问问收不收野味，脑子里再次叮的一声响，情报更新：省城文物商店苏德清经理目前正在国营饭店2楼最里侧包间，他此行带着巨款，正急寻一批品相完好的清代特殊年号铜钱，且本人极度嗜好正宗野味。赵向东停下脚步，抬头看了一眼国营饭店2楼半开的窗户，他眼睛一亮：大买卖，这不就送上门了吗？赵向东拍掉裤腿的泥，拎着麻袋和背篓，大步朝国营饭店走去。刚进门，一股肉包子大葱味飘来，柜台后头一个烫头胖服务员正嗑瓜子，他眼皮一抬，瞅见赵向东一身打补丁的衣服，手里拎个脏麻袋，脸立马拉得老长。胖大姐拿铝饭盒把柜台敲得梆梆响，说：“干嘛的？要饭去后院，咱这是国营饭店，不让随便进。”赵向东懒得废话，直奔楼梯口。他说：“我找2楼包间的苏经理谈大买卖，耽误了他的事，你这铁饭碗怕是端不住。”胖大姐愣住了，等反应过来想喊人，赵向东早窜上了2楼。顺着系统提示，赵向东走到最里侧包间，连门都没敲，一把推开，圆桌主位坐着个50来岁的男人，穿笔挺中山装，戴金丝眼镜，头发梳得溜光，一看就是有钱人。这正是省城来的文物商店经理苏德清。他身后站着个平头壮汉，胳膊肌肉把短袖撑得溜圆。门一开，平头壮汉竖起眉毛，几步跨过来，伸手去抓赵向东领子，骂到：“瞎眼了，滚出去！”赵向东不退反进，左手一把扣住壮汉手腕，借他往前冲的劲往旁边死死一拽，他右脚顺势在壮汉小腿上一绊，壮汉收不住脚，一个踉跄砸翻旁边的椅子，壮汉涨红了脸，爬起来就要抡拳头。苏德清放下茶杯，皱眉打量赵向东，说：“小齐，住手！”他问：“小兄弟，你硬闯包间还打我的人，总得给个说法吧？”赵向东松开手，放下背篓，直勾勾盯着苏德清。他说：“苏经理，听说您带着钱正满大街找吉祥重宝。”这话一出，苏德清脸色变了，他猛地站起来，带翻了身后的椅子。他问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声音都在抖。这次下乡找特殊年号铜钱可是绝对保密的。赵向东没答话，从贴身口袋摸出个油纸包放桌上，一层层剥开，露出几枚带青绿包浆的铜钱。苏德清一把推开壮汉，扑到桌前，掏出放大镜凑上去死死盯着。包间里安静的只能听见他大口喘气。苏德清越看越激动，手抖得像筛糠，说：“奇祥重宝，当时还是母钱。”他说：“这年号当年用了不到3月就废了，市面上根本见不着，好东西连点磕碰都没。”他猛地抬头，眼神全变了，一点不牛气了，问：“小兄弟，这东西怎么来的？”赵向东拉过椅子，大咧咧坐下，说：“这您别管，就说收不收吧。”苏德清连连点头，竖起5根手指，说：“收，太收了，这几枚钱我出500块，500块，这在1982年绝对是巨款，能在镇上买套好院子。”旁边的壮汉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。赵向东心里清楚，系统提示苏德清带了巨款，这老狐狸肯定压价了。他没吭声也没接钱，弯腰解开地上的麻袋，说：“苏经理，铜钱先放放，您再看这个。”麻袋口一敞开，里面那只极品肥欢呲着牙想往外窜。赵向东手快，一把捏住欢子后脖梗提溜起来。苏德清眼睛瞪得老大，喊到：“极品山欢，活的！”赵向东抖了抖手里的欢子，说：“刚从黑瞎子岭抓的，活蹦乱跳。看这身膘，
起码熬2-3斤上好欢油，欢油治烧伤烫伤是好药，肉更是大补。他听说苏经理好这口，苏德清咽了口唾沫，看赵向东的眼神全变了。这年轻人手里全是奸货，还把他好野味这口摸得透透的。苏德清搓搓手，表情十分客气说：“小兄弟，你是高人，咱们直说，几枚铜钱加这只活欢子，他一共给1200，这价全省城找不出第二家。1200。”赵向东心里猛跳，面上却稳得很。他知道这是苏德清的底线，再耗没意思。赵向东说了声成交，把铜钱往前一推，把欢子装回麻袋绑好。苏德清也痛快，让壮汉拉开黑皮包，壮汉掏出厚厚一沓大团结，点出120张，马气推到赵向东面前，红彤彤的一大摞钱看得人眼晕。赵向东拿起来飞快过了一遍，一张不少。他把钱贴身塞好，拍了拍鼓囊囊的口袋。苏德清掏出名片递过来说：“小兄弟，我叫苏德清，以后有啥好物件或极品野味，直接去省城文物商店找他，只要东西好，钱不是问题。”赵向东接过名片揣进兜里说：“行。”苏经理爽快，以后有好东西少不了他的。说完，他拎起空背篓转身下楼。大堂里的胖大姐正准备叫人上去赶他，一抬头看见赵向东走下来。2楼那位贵客苏经理竟满脸堆笑，亲自送到楼梯口。胖大姐吓得赶紧缩回柜台，连个屁都没敢放。走出饭店，兜里揣着1200块钱，在村里绝对是首富了。家里200块钱的窟窿能补上，还能给爹娘盖几间大瓦房。刚走到街角没人的巷子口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情报更新：黑瞎子岭深处老熊沟一棵100年野山参正值药力最盛期，明天将有暴雨引发泥石流，要是不赶紧挖，老参就会被深埋地下彻底毁坏。赵向东停住脚，转头看向远处的大山，100年老参，这可是能换命的宝贝。他脑子里飞快盘算，老熊沟在黑瞎子岭最深处，常年见不着太阳。村里老人都说里头有成了精的黑瞎子和野猪王，老猎户都不敢进。可系统提示说明天有暴雨，会引发泥石流，要是不赶紧去挖，这100年老参就得被烂泥埋死，连根须都剩不下。一根100年野山参在1982年值多少钱？只要完好带出来交给苏经理，起码能换上万块。有了这笔钱，去省城买套大院子都够了。这险必须冒，进深山是体力活。赵向东摸了摸兜里厚厚的一沓钱，转身直奔镇上的国营饭店。肚子里没有水，干啥都没劲。他一进门，掏出2块钱和半斤粮票，拍在柜台上说：“同志来盘红烧肉，再来5个大肉包子，在这儿吃。”胖大姐服务员翻了个白眼，刚想说没票不卖肉，一看桌上的钱和票，立马换上笑脸，手脚麻利的去后厨端菜。红烧肉端上桌，肥瘦相间，油光锃亮。赵向东夹起一块塞进嘴里，满嘴流油。他一口气把一盘肉和5个大包子造得干干净净，撑得打了个饱嗝。吃饱喝足，他背着空背篓直奔镇公销社。赵向东靠着柜台大喊说：“同志来50斤富强粉，20斤大米，2瓶二锅头，再拿2把强光手电筒，世界大号电池，1捆最结实的尼龙绳。”年轻女售货员正嗑着瓜子，头都没抬说：“富强粉2毛2一斤，大米1毛5，要粮票，手电筒和绳子不要票。”没等他算完，赵向东直接递过去2张大团结和1叠全国通用粮票。姑娘看见钱，瓜子都不嗑了，眼睛瞪得溜圆。这年头谁家买细粮不是按斤称？这农村小伙一开口就是50斤，一看就是个大户。姑娘赶紧收钱，麻溜的把东西全搬出来。赵向东把米面工具往背篓里一塞，压得背篓直往下沉。他又去镇东头黑市转了一圈，花高价买了5斤不要票的猪板油和10个干粮饼子，这才往村里赶。背篓里装了70-80斤东西，赵向东走得满头大汗。出了镇子是条坑坑洼洼的土路，两边全是半人高的野草。他正走着，前头大柳树后猛地窜出几个人影，直接挡在路中间。领头的是个干瘦汉子，嘴里叼着狗尾巴草，歪穿破布褂子，正是隔壁村出了名的二流子王二狗。他身后跟着3个头发乱糟糟的混混，手里都拎着木棍。王二狗吐掉嘴里的草，死盯赵向东鼓鼓囊囊的背篓，眼里冒绿光。王二狗咧着黄牙，1步3晃走过来说：“哟，这不是赵家那穷小子向东吗？听说他家连大伯的200块钱都还不起了，今天怎么去镇上大采购了？”他接着说：“背篓里装的啥好东西，让兄弟们开开眼呗。”赵向东冷眼看他，让他滚开，好狗不挡道。王二狗脸上的笑没了，往地上狠狠吐了口唾沫，说：“他娘的，给你脸了是吧？老子今天手头紧，看他买这么多东西，借个10块8块花花。”王二狗说不识相的话，今天连人带东西都得给老子留下。他一挥手，3个混混立刻散开，把赵向东围在中间，举起木棍。赵向东冷笑一声，把背篓往地上一放，说：“想抢钱，就凭他们几个废物。”王二狗以为他认怂了，伸手去抓背篓，边沿说：“算你小子识相。”话没说完，赵向东猛地跨前一步，右手闪电般探出，一把攥住王二狗手腕，用力往外一拧，咔吧一声脆响，王二狗疼得发出杀猪般的惨叫，整个人顺着力道跪在地上。赵向东不给他喘气机会，抬起右腿狠狠踹在他肚子上。王二狗连人带惨叫飞出2米多远，扑通一声砸进路边臭水沟，溅起半人高泥水。剩下3个混混看傻了眼，他们平时也就欺负老实人，哪见过下手这么狠的。王二狗在水沟里扑腾，满脸是泥，扯着嗓子喊：“发什么愣，给我打死他！”3个混混嗷嗷叫着冲上来，赵向东不退反进，侧身躲过迎面砸来的一棍，顺势一拳砸在那人鼻梁上，砰的一声，那人鼻血狂飙，捂着脸蹲在地上哀嚎。紧接着赵向东一个扫堂腿，把左边那个拌了个狗吃屎，下巴磕在石头上，牙都磕掉2颗。剩下最后那个黄毛混混举着棍子僵在半空，看看地上躺着的同伙，再看满脸煞气的赵向东，吓得2条腿直打哆嗦。当啷一声，黄毛扔了棍子，转头连滚带爬的跑了。赵向东拍拍手上的灰，走到水沟边，王二狗刚挣扎着爬上来一半，赵向东一脚踩在他肩膀上，又把他踩回泥水里。赵向东盯着他，眼神冷得像冰。王二狗，以后再敢惹我，我把你手脚全打断，扔山里喂狼，听见没？王二狗吓尿了裤子，骚味混着臭水沟味散开。他捣蒜一样点头说：“听见了，东哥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您大人有大量，把我当个屁放了吧。”赵向东懒得理他，转身背起背篓，
大步朝村里走。到家天已经擦黑，堂屋没点灯，老爹坐在门槛上一口接一口抽旱烟，老娘在灶台前抹眼泪，锅里煮着稀的能照出人影的红薯碴子粥。赵向东推开院门大喊：“爹娘，我回来了！”老爹抬起头看他背着大背篓，赶紧站起问向东啊，跑哪去了？大半天不见人影，可把你娘急死了。赵向东把背篓放在堂屋破八仙桌上，拉开灯绳，灯泡亮起，他一把掀开背篓上的破布，白花花的富强粉，晶莹剔透的大米，还有一大块油汪汪的猪板油，全露了出来。老爹嘴里的烟袋锅子啪嗒掉在地上，老娘从厨房出来，看着一桌子东西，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，双手在围裙上使劲搓。老娘问向东：“这是哪来的？你可不能干犯法的事啊！”赵向东笑了笑，伸手从兜里掏钱，数出200块自己留着进山用，把剩下一整捆大团结，整整1000块，直接拍在桌子上，啪的一声闷响，砸得老爹老娘心尖跟着颤。赵向东拉着老爹坐下说：“爹娘，放心，这钱干干净净。今天在镇上碰见个省城大老板，我帮他弄了点好东西，人家一高兴给了这笔辛苦费，以后咱家再不用看大伯脸色，这钱够咱盖大瓦房。”老爹颤抖着手摸着厚厚一沓钱，眼眶红了。老娘捂着嘴，眼泪止不住往下掉。老爹抹了把脸，大声张罗说：“好啊，我儿子有出息了。老婆子，别煮那红薯粥了，拿细面切肉，今晚咱家吃白面肉丝面。这晚赵家小院飘满肉香，吃过晚饭，爹娘早早睡下。”赵向东躺在硬板床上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钱有了，但明天的老熊沟才是重头戏。系统提示明天有暴雨，山路难走。老熊沟里那是真有熊瞎子，熊瞎子皮糙肉厚，一巴掌能拍断碗口粗的树干，自己手里只有把砍柴刀，碰上那玩意儿就是送死，必须弄把硬家伙。赵向东脑子里过了一遍村里人，村里唯一能弄到真家伙的，只有民兵队长李大炮。他手里有把打野猪退下来的双管老洋炮，威力极大，装的铁沙子一枪能轰烂半扇猪。可李大炮把那枪当命根子护着，平时摸都不让摸。赵向东盯着黑漆漆的房顶，嘴角勾起冷笑，应届肯定不行，得想个法子让他心甘情愿把枪交出来。天刚亮，村里的公鸡刚叫头遍，赵向东一咕噜从硬板床上爬起来，脑子里叮的一声，系统提示音响了。系统截获新情报，民兵队长李大炮昨晚后半夜偷偷把大队拖拉机里的2桶柴油放了出来，藏在自家后院猪圈旁边的苞米秸秆堆底下，打算过2天拉到镇上黑市倒买倒卖。赵向东咧嘴笑了，正愁拿捏不住这头倔驴，把柄这就送上门了。这年头偷集体的柴油去卖，那可是要命的事，要是被人捅上去，李大炮这民兵队长干不成不说，弄不好还得进去蹲几年。赵向东用凉水抹了把脸，早饭都没吃，大步直奔村东头李大炮家。李大炮家是村里少有的砖瓦房，院墙垒得老高，大门没栓，赵向东推门就进。院子里，李大炮正蹲在压水井旁边，端着个大海碗呼噜呼噜喝着棒子面粥，就着咸菜疙瘩吃得正香。赵向东走过去打了个招呼说：“大炮叔，吃着呢。”李大炮抬起眼皮瞅了他一眼，没搭理，低头继续喝粥。他仗着手里有枪，又是队长，平时在村里横着走，根本看不上赵向东这种穷小子。赵向东也不生气，拉过一个小板凳坐下说：“大炮叔，找你借个物件。”李大炮没好气的回了一句说：“借啥？借钱没有，借粮也没有。”赵向东说：“不借钱不借粮，借你那把双管老洋炮用1天。”这话一出，李大炮手里的筷子停了，眼珠子瞪得溜圆，他把大海碗往地上一磕，扯着大嗓门开骂说：“你小子没睡醒吧？那枪是公家的家伙事，能随便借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打这枪的主意？赶紧滚蛋，别耽误老子吃饭！”说着，李大炮站起身，蒲扇大的巴掌一挥，就要撵人。赵向东坐在板凳上没动，掏了掏耳朵，慢悠悠开口说：“大炮叔，火气别这么大，我这人嘴快，万一出去乱说点啥，那可收不回来了。”李大炮气笑了说：“你敢威胁老子？”顺手抄起墙角的一根顶门杠，说：“你个小兔崽子，信不信老子今天抽烂你的嘴？”赵向东盯着李大炮的眼睛，一字一句地说：“昨晚后半夜，大队院里的狗叫得挺欢啊，2桶柴油，死沉死沉的，从大队院里一路搬到你家后院，累够呛吧？”李大炮举着顶门杠的手僵在半空，脸上的横肉直哆嗦，他瞪大眼睛看着赵向东，像见鬼了一样。这是他干的，没人知道，大半夜连个鬼影子都没有，这小子是怎么知道的？李大炮结巴了一下，强撑着不承认，但声音明显虚了。赵向东站起身，拍了拍屁股上的土，转身就往后院走。赵向东说：“去猪圈旁边那个苞米秸秆堆底下扒拉扒拉，要是扒拉出2桶沾着机油的铁桶，他就直接去镇上找治安所的人来看看。”一听这话，李大炮腿都软了，他扔了顶门杠，几步冲上去，一把死死拽住赵向东的胳膊。李大炮这会儿哪还有刚才的嚣张样，急得满头大汗。李大炮声音压得极低，说：“别去，千万别去，叔错了。”李大炮说：“叔刚才说话冲，你别往心里去。”赵向东停下脚步，甩开李大炮的手，问：“那枪能借了不？”李大炮连连点头，说：“借，你想借几天都行。”李大炮生怕答应晚了赵向东真去举报。赵向东说：“就用1天，再给我拿10发铁砂子弹。”伸出一根手指，李大炮肉疼得直抽抽。那老洋炮是他的命根子，子弹更是打1发少1发，平时自己都舍不得用，可现在把柄攥在人家手里，不给能行吗？他咬着牙回屋翻箱倒柜，过了一会儿，抱着一个长条形的帆布包出来了，拉开拉链，里面躺着一把擦得锃亮的双管老洋炮，旁边还放着一个小布袋，里面装着黄澄澄的子弹。赵向东接过枪，掂量了一下，分量挺足，他熟练地掰开枪管，检查了一下撞针，又抓起2发子弹塞进去，咔嗒一声合上枪膛。李大炮看着赵向东这利落的动作，心里暗暗吃惊，这小子平时看着老实，怎么玩枪比自己还溜？赵向东说：“谢了大炮叔，明早给你送回来，柴油的是我烂在肚子里。”赵向东把枪往肩膀上一挂，把剩下的子弹揣进兜里，头也不回出了院子。回到家，爹
爹娘已经下地干活去了。赵向东竟无翻出一个破旧的背篓，在底下垫了一层干草，又找出一根结实的麻绳，一把锋利的柴刀，最后拿红线绑着几根削尖的竹签子装进口袋。进老熊沟挖餐规矩多，家伙是必须备齐。红线用来绑餐，老辈人说人参有灵气，挖出来不绑住会跑；竹签子用来起土，铁器容易伤了身躯，一旦弄破皮就不值钱了。收拾妥当，赵向东背上背篓，拎着老洋炮，锁好院门，直奔后山。今天天气不好，天上压着厚厚的黑云，一丝风都没有，闷得人喘不过气，眼看就要下暴雨。赵向东加快脚步，老熊沟在黑瞎子岭最深处，平时连老猎户都不敢轻易进去，里头常年照不到太阳，地势险恶，毒蛇野兽多的是。山路越走越窄，两边的杂草比人还高。赵向东用柴刀在前面开路，深一脚浅一脚往里走，走了2个多小时，翻过一道陡坡，前方的树林一下变得密密麻麻，高大的红松挡得严严实实，空气里弥漫着一股树叶腐烂的霉味。到地方了，这里就是老熊沟的入口。赵向东停下来喝了口水，把老洋炮端在手里，大拇指压在击锤上，随时准备开火。他放慢脚步，踩着厚厚的落叶，一点点往沟底挪。越往里走，光线越暗，周围静得可怕，连个鸟叫声都没有。脑子里叮的一声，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。系统提示情报更新，前方30米处有一株百年野山参，品相完好。赵向东眼睛一亮，心跳直加快。百年野山参，要是挖出来拿到省城去卖，那可是天价，别说盖瓦房，去城里买楼房都够了。他咽了口唾沫，攥紧手里的枪，顺着系统指示的方向摸过去。刚走出去10几步，空气中飘来一股浓烈的腥臭味。这味道赵向东太熟悉了，上辈子他跟着老猎户进山，闻过这种味道，这是黑瞎子身上的味儿。他立刻停住脚，屏住呼吸，眼睛死死盯着前面的灌木丛。地上的落叶被压出了一道宽宽的痕迹，旁边的树干上还有几道深深的爪印，树皮都被挠烂了，露出里面白色的木茬子。看这爪印的大小，这头黑瞎子绝对是个大家伙，起码得有400-500斤。就在这时，系统又响了，系统警告，前方10米灌木丛后藏有生锈废弃的捕兽夹，左侧20米处黑瞎子正在靠近。赵向东倒吸一口凉气，前有陷阱，侧有黑熊，这株百年老参真不是那么好拿的。他慢慢蹲下身子，把老洋炮的枪口对准左侧的树林。树林深处传来咔嚓咔嚓踩断枯枝的声音，声音越来越近，那股腥臭味也越来越浓。赵向东咬着后槽牙，大拇指用力掰下击锤，咔嗒，清脆的金属碰撞声在寂静的树林里格外响。左侧的脚步声停了，一头半人多高的黑瞎子拨开树枝，探出硕大的脑袋，他那双通红的小眼睛死死盯住蹲在地上的赵向东，张开血盆大口，发出一声咆哮，震得赵向东耳朵嗡嗡响。紧接着，这头400-500斤重的大黑熊四腿猛刨地，像座黑铁塔一样直愣愣撞过来，踩得地上枯枝咔嚓响，连地面都在抖。赵向东死死盯着冲过来的大块头，一步没退。他脑子转得飞快，手里这把老洋炮装的是打野鸡的铁沙子。黑瞎子皮厚肉糙，常年在松树油里蹭，身上早结了一层硬壳，这要是打不中眼睛或嘴巴，一枪根本要不了他的命。真要激怒了他，自己今天非得被撕碎。系统提示，前方10米灌木丛后有生锈废弃的捕兽夹。赵向东脑子里闪过这句话，一咬牙，不退反进，拔腿就往正前方的灌木丛跑。黑瞎子一看这人类不跑还敢往前凑，气得眼珠子通红，他吼得更大声，甩开4条大粗腿，带着一股想吐的腥臭味，死死咬在赵向东屁股后面。10米、8米、5米，赵向东边跑边在心里数步子，系统定位准得很，他半点没犹豫，快撞上齐腰深的灌木丛时，赵向东猛地一蹬地，身子腾空飞起，直接从灌木丛上方越过去。人在半空，他就感觉后背一凉，一阵腥风直接扑来。那头黑瞎子根本不管前面有什么，仗着块头大，直接碾压着灌木丛冲过去。赵向东刚落地，顺势在烂泥地上打个滚卸掉力道，紧接着身后传来咔嚓一声闷响，随后是一声杀猪般的惨叫。赵向东赶紧爬起来回头看，那头400-500斤的黑瞎子右前腿死死卡在一个生满红锈的巨大铁夹子里，夹子比脸盆还大，两边铁齿比大拇指还粗，深深咬进黑瞎子的肉里，血顺着铁锈直往下淌。黑瞎子疼疯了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张嘴疯咬铁夹子，又用左爪拼命扒拉，可铁夹子用粗铁链死死拴在旁边大树根上，他越挣扎铁齿咬得越紧，连骨头都快夹断了。赵向东冷笑一声，趁你病要你命。他端起老洋炮，大步走到离黑瞎子不到3米的地方，这距离黑瞎子嘴里喷的热气都能扑到他脸上。黑瞎子瞪着通红的小眼睛，不管腿上的夹子，张着大嘴就朝他扑过来，恨不得一口咬碎他的脑袋。赵向东眼都没眨，身子往旁边一闪躲开熊爪，接着双手握紧枪托，把老洋炮枪口直接对进黑瞎子张开的大嘴里。赵向东大骂一声去死吧，狠狠扣下扳机，枪管喷出火光，一大把铁沙子在这么近的距离下，直接在黑瞎子的喉咙和脑子里炸开了花。大块头猛地一僵，两只前爪在半空胡乱抓了2下，接着像倒塌的土墙一样重重砸在泥地上，扬起一大片灰尘。黑瞎子浑身抽搐几下，鼻子往外冒着血泡，彻底死透了。赵向东长吐一口气，甩了甩背后坐立阵发麻的右肩。系统提示，危险已清除，百年老参位于正前方5米处老松树下。赵向东没管地上的死熊，转身直勾勾盯着正前方的那棵老松树。他咽了口唾沫，踩着后落叶一步步走过去，拨开其稀深的杂草，一抹鲜艳的红色直接撞进眼里，那是几颗红彤彤的籽儿，顶在细长的绿茎上。山风一吹，红籽儿微微晃荡。赵向东心跳瞬间加快，像打鼓一样。上辈子他听老蛙参人说过，这红果子叫棒槌鸟，是人参子。他蹲下身子，仔细数这棵参的叶子，1匹叶、2匹叶、3匹叶，足足有6匹叶。这在行话里叫6品叶。人参长得慢，能长出6品叶的，没个上百年绝对下不来。这玩意放眼长白山脉也少见，要是连根带须挖出来拿城里，绝对能卖天价。盖大瓦房、买拖拉机都够的了。赵向东深吸一大口气，强压下心里的激动。挖人参行话叫台参，
是个精细活，手一抖弄断一根须，价钱就得掉一半。他先从旧褂子上用力撕下一根红布条，老规矩说上了年份的人参成精会跑，得用红绳拴住。赵向东心里清楚，这就是做个记号，免得挖土找不准主根。他轻手轻脚把红布条绑在人参茎上，接着他找了根结实的硬木树枝，挖这玩意绝对不能用铁器，铁器一碰，人参浆水就跑了，卖不上价，只能用木头或骨头一点点挑。他用柴刀把树枝一头削尖当签子用。准备好工具，赵向东双膝跪在烂泥地上开始干活。他先用手拨开人参周围的松针和烂树叶，露出黑泥土，手里的木签子顺着人参茎一点点往下挑土，挖了足足半个钟头，人参最上面的炉头终于露出来。赵向东凑近一看，炉头上纹路密密麻麻，像一圈圈细密螺纹。他心里暗叫绝了，这年份绝对超过100年。他大气不敢喘，额头汗珠顺着脸往下淌，汗流进眼睛，辣乎乎的疼。可他连抬手擦一下都不敢，生怕一走神碰断参须。木签子顺着主根继续往下探，遇到细小参须，他就放下木签子，用手指轻轻捏碎周围土疙瘩，再把须子一点点理出来。一条须子，2条须子，这100年老参须子长得到处都是，比蜘蛛网还密，好多根旁边树根缠在一起。赵向东整个人趴在地上，脸快贴着泥，手指在石头硬土里抠来抠去，指甲盖翻皮渗血丝，他也像感觉不到疼。又过了1个多小时，天快擦黑，树林光线越来越暗，赵向东感觉腰快断了，两腿跪得发麻。他咬着牙，用木签子轻轻挑开最底下的硬土疙瘩，一根比头发丝粗不了多少的参须，一根没断露了出来。赵向东丢下木签子，双手托住人参主根和周围须子，轻轻往上一抬，一株完整的人参带着浓郁泥土香，静静躺在他手心。这人参长得太漂亮了，主根粗壮，形状像个盘腿打坐的小老头，皮老的发黄，纹路清晰，细长参须一根没断，全连在上面。赵向东咧嘴笑了，这可是他这辈子翻身的本钱。他赶紧扒下旁边树干上的厚青苔，把人参放中间包好，外面又裹层干树皮，最后用草绳扎紧，贴身揣进怀里。放好人参，赵向东站起身，捶了捶酸痛的后腰，转头看那头死透的黑瞎子。这黑瞎子浑身是宝，熊胆熊掌随便一件都能换不少钱，但他一个人绝对扛不走这几百斤的大家伙。赵向东拔出腰间柴刀，大步走到黑瞎子跟前，他动作麻利，顺着黑瞎子肚子用力划开一道口子，双手伸进去一掏，熟练摘下那个墨绿色的熊胆。这玩意可是上等好药材，黑得发亮，沉甸甸的，绝对能卖好价钱。接着他抡起柴刀，咔咔几下把4只熊掌齐根剁下，全塞进带来的麻袋里，麻袋瞬间变得沉甸甸压手的很。至于这身熊肉熊皮，只能先扔这了，血腥味这么重，晚上肯定招狼群，再不走自己也得搭进去。赵向东拎起麻袋，把老洋炮重新背在肩上，准备下山。天色完全暗了，树林里黑漆漆的，冷风一吹，树叶哗啦啦响。就在这时，系统又响了，系统警告，前方下山必经之路，村口歪脖子树下有3人埋伏，带头者为王二狗，手里持有土制火铳，想抢东西。赵向东脚步一顿，眼神瞬间冷下来。王二狗，这孙子是村里出了名的二流子，平时手脚不干净，不干正经活，肯定是白天看自己背麻袋拿刀上山，偷偷带人跟在后面想占便宜。这大山里把人弄死抢东西，往山沟一扔，连骨头渣子都找不着。赵向东摸了摸怀里的100年老参，又掂了掂装满熊掌熊胆的麻袋，冷笑一声，把老洋炮从肩上摘下来。他从兜里摸出一包火药倒进枪管，用通条压死，接着抓了一大把铁沙子塞进去。赵向东说想截老子的胡，今天就让你知道马王爷长几只眼。他攥紧装好弹药的老洋炮，借着一点点月光，一点声没出，摸向下山的路。快到村口歪脖子树时，他猫腰钻进苞米地，踩着干叶子一点声没出。不远处传来压得极低的说话声，有人说狗哥，那小子怎么还没下来？该不会让野猪拱了吧？王二狗骂道放屁，他要是死山上了，他爹那200块钱咱们上哪找去？白天我看得真真的，他背着大麻袋上山，连柴刀都带了，肯定是去挖啥宝贝了。等会儿他一露头，大柱你抱他腰，二愣你拿麻袋套他头，我拿火铳顶着他，不怕他不交东西。赵向东在苞米地里冷哼一声，这3个王八蛋算盘打得挺响，连家里那200块钱都惦记上了。他没走大路，直接绕到歪脖子树后头。王二狗3人正伸长脖子盯着下山路，完全没注意身后。赵向东端着装满铁沙子的老洋炮，猛地从树后窜出来，他大吼一声找老子呢！一声大吼在黑夜炸响，吓得3人浑身一哆嗦。叫二愣的反应最快，转头就要往上扑。赵向东连枪都没开，直接抡起后视的枪托，狠狠砸在二愣下巴上，咔嚓一声脆响，二愣惨叫着摔在地上，捂嘴打滚，血顺着指缝直往外冒。旁边的大柱吓傻了，刚要转身跑，赵向东抬腿就是一脚正中他肚子，大柱像个破麻袋一样飞进旁边臭水沟，半天爬不起来。王二狗是村里出了名的二流子，胆子大些，慌里慌张的端起破土火铳对准赵向东。王二狗骂道：姓赵的你别动，再动老子崩了你！他手抖得厉害，声音都在颤。赵向东连躲都没躲，往前逼近一步，手里的老洋炮直接顶在王二狗脑门上，冰凉的枪管贴着头皮，王二狗吓得腿都软了。赵向东说：崩啊，你那破管子里装的火药早受潮了，你扣扳机试试，看是先崩死我，还是先炸烂你自己的手。他盯着王二狗，声音冷得掉渣。王二狗咽了口唾沫，冷汗直冒。他这把火铳好几天没管过了，平时也就拿来吓唬老实人，真要开火自己都没底。王二狗说：东哥误会，都是一个村的，开个玩笑。他双腿一软，直接跪在地上。赵向东说玩笑，一把抢过火铳，双手握住两头，用力往膝盖上一顶，咔吧一声，连木头带铁管直接折弯，随手扔进水沟里。接着他一脚踩在王二狗肩膀上，把人死死压在地上。赵向东说：今天老子心情好，
留你们一条狗命，以后再敢打我的主意，我让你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滚！赵向东抬起脚，王二狗连滚带爬站起来，拉起地上的二愣，连水沟里的大柱都顾不上管了，头都不敢回往村外跑。大柱一看老大跑了，也挣扎着爬出水沟，一瘸一拐跟上去。解决完这3个杂碎，赵向东拎起麻袋大步往村里走。这会儿赵家院子亮着好几盏煤油灯，围满了人。老爹蹲在墙角抽闷烟，老娘坐在门槛上抹眼泪拍大腿。老娘哭着说：“这杀千刀的东子啊，大半夜往黑瞎子岭跑，那上头可是有狼啊！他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也不活了。”他哭的嗓子都哑了。旁边站着大伯一家，大伯白天被揭穿骗钱老底，本来没脸见人，这会儿听说赵向东上山没回来，又跑来看笑话了。大伯撇着嘴说：“弟妹啊，你也别哭了，东子这孩子就是脾气太倔，白天非说我骗你们钱，这下好了，自己跑山里寻死。这要是真出了事，你们老两口以后可指望谁啊？”村长背着手站在院子中间叹了口气，说：“老赵别干蹲着了，赶紧多叫几个壮劳力，拿上火把上山找找吧，活要见人，死要……”话没说完，院门砰的一声被踹开了，所有人吓了一跳，齐刷刷转头看过去，只见赵向东大步走进来，他满脸是泥，旧褂子全被血染成了暗红色，湿漉漉贴在身上，隔着老远都能闻到一股刺鼻的血腥味。院子里一下安静了，连老娘都忘了哭，全瞪大眼睛看着他。大伯吓得往后退了2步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指着赵向东直哆嗦，说：“鬼啊！”赵向东说：“爹娘我回来了。”他把老洋炮往墙角一靠，顺手把沉甸甸的麻袋扔在院子正中间，咚的一声闷响，麻袋口散开，滚出4个毛茸茸黑乎乎的大爪子，还有一个用大树叶包得严严实实的暗红色肉团。村长是个识货的，拎着煤油灯凑过去一照，眼睛猛地瞪大，手一抖，煤油灯差点掉地上。村长说：“这是熊掌，还有熊胆。”他声音劈了，指着地上的东西直打结：“东子，你把黑瞎子打了！”这话一出，整个院子直接炸了锅。有人说啥黑瞎子，有人说我的老天爷，那玩意一巴掌能把牛拍死，东子一个人给弄死了。有人说你看那熊掌比洗脸盆还大，这得是多大的黑瞎子啊！村民们全挤了过来，眼珠子都快掉地上了。这年头谁要是打着只野猪，都能在村口吹上3年，打死黑瞎子那是想都不敢想的事。老爹手里的烟袋锅子直接掉在地上，几步冲过来，上下摸着赵向东的胳膊腿。老爹问：“东子，你没伤着吧？这血？”赵向东笑着说：“爹，这不是我的血，都是黑瞎子的。”他拍了拍老爹肩膀，大声说：“运气好，那黑瞎子卡在石缝里出不来，让我捡了个大便宜。”他没提系统提示的事，更没提怀里揣着的百年老餐。老餐太扎眼，贴身揣着最安全。大伯从地上爬起来，看着地上4个大熊掌，眼睛都红了，直咽口水。大伯搓着手凑过来，换上笑脸说：“东子啊，你看你打这么大个家伙，自己也吃不完。大伯家里好几个月没见荤腥了，要不我分2个熊掌给大伯拿回去补补身子。”赵向东冷眼看着他，像看个傻子。大伯问我是不是没睡醒，赵向东一点面子没给，声音拔高了8度：“白天骗我家的钱还没算账，现在又来要熊掌，这熊掌我明天要拿到县城去卖钱的，一根毛都不给你。”大伯脸憋得通红，指着赵向东骂：“你个小兔崽子，翻脸不认人！”赵向东往前迈了一步，眼神一冷，说了声滚。大伯吓得一缩脖子，想起白天赵向东踹板凳的狠劲，屁都不敢放一个，灰溜溜挤出人群跑了。村长看着地上的熊胆咽了口唾沫，说：“东子，这熊胆可是好东西，县城里那些大药房收这个价钱可高了，你明天去县城可得找个靠谱的买主。”赵向东说：“村长叔，我心里有数，把东西重新装回麻袋，扎紧口子。”夜深了，村民们叽叽喳喳说着话散了。等人都走了，赵向东洗了把脸，换了身干净衣裳，躺在硬邦邦的土炕上。他伸手摸了摸怀里那个用破布包着的百年老餐，又看了看炕头放着的麻袋。明天去县城，这几品熊胆和百年老餐绝对能卖个大价钱。去哪找个不坑人的大老板，把这笔横财稳稳当当装进口袋里？赵向东闭上眼睛，脑子里飞快盘算着明天的路子。天刚亮，赵向东背着麻袋出门，到村口正好赶上公社拉化肥的拖拉机。他给开车的李大爷递了根大前门，顺利爬上车斗。拖拉机冒着黑烟在土路上颠簸了1个多小时，总算到了县城。82年的县城街头，满是穿蓝灰工作服骑28大杠的工人，车铃按得震天响。赵向东没空看热闹，跳下车直奔县城最大的药材铺同济药房。这地方是老字号，专收名贵药材，倒卖到省城，水深得很。赵向东刚跨进门槛，迎面撞见个熟人，一个穿花衬衫、头发抹得发亮的瘦高个凑过来，满眼瞧不上，说：“哟，这不是咱们村的赵向东吗？”赵向东皱了皱眉，这人叫王二狗，村里出了名的街溜子，整天闲逛。听说前阵子来县城投奔亲戚，没想到在这当杂役。王二狗撇着嘴问我来这干啥？要饭要到县城来了。他上下打量赵向东洗发白的旧衣裳，又盯住麻袋，问我背的啥破烂玩意。王二狗说：“赶紧出去，别弄脏了我们店里的地砖。”赵向东没拿正眼看他，大步走到红木柜台前，把麻袋重重一放，震得算盘直响。赵向东嗓门极大，整个药房的人都听得清清楚楚，说：“叫你们掌柜的出来，我这有大货要卖。”王二狗气得跳脚，说：“你个乡下泥腿子能有什么大货？拿几把烂草根也敢来同济药房显摆？告诉你，我们刘经理今天正接待省城来的大贵客，没空搭理你。”正吵着，里间门帘掀开，走出一个挺着大肚子的胖子。这人留着大背头，满脸油光，正是刘经理。刘经理皱着眉骂道：“吵吵什么？惊扰了楼上的苏经理，扒了你的皮！”王二狗赶紧弯腰指着赵向东说：“刘经理，这小子是我们村的穷光蛋，背着一麻袋破烂非要卖给咱们，赶都赶不走。”刘经理斜眼打量了赵向东一下，冷哼一声说：“打开看看，要是些不值钱的柴胡桔梗，直接扔出去。”赵向东冷笑一声，解开麻袋，先拿出装百年老餐的破布包，一层层打开，
接着又掏出那颗极品熊胆放在柜台上。东西一亮出来，刘经理眼睛瞪得溜圆，脸上肥肉跟着一哆嗦。他是个懂行的，一眼看出这老餐炉头极长，铁线纹密密麻麻，绝对是100年以上的野山餐。那熊胆更是金丝透亮，没一点杂质，极品中的极品。刘经理眼珠一转，压下狂喜，故意板起脸，装模作样拨弄了一下老餐。刘经理撇撇嘴说：“这餐干巴巴的，我看就是人工种的零下参。这熊胆也不新鲜，颜色发暗。”他伸出5根手指，说：“看你大老远跑一趟不容易，500块钱，东西留下你走人。”王二狗在旁边起哄说：“听见没？500块。”够你家盖3间大瓦房了，还不赶紧磕头谢恩？赵向东一把抓起老餐和熊胆塞回麻袋，动作快的刘经理都没反应过来。500块，你买我这餐上的几根须子都不够。赵向东死死盯着刘经理，说想拿我当冤大头，你算盘打错了，我不卖了。说完，他拎起麻袋转身就走。刘经理急了，这宝贝要是弄到手转卖给楼上省城来的大老板，起码能赚好几千。刘经理大吼一声，说站住，来人，把门给我堵死！药房里4个壮汉伙计立刻冲过来，把大门挡死。王二狗也抄起一根顶门杠，恶狠狠指着赵向东。刘经理撕破脸，冷笑着走过来，说小子，敬酒不吃吃罚酒是吧？你一个乡下穷小子，从哪弄来这么贵重的东西？我看8成是你偷来的。今天这东西你必须留下，让你进去蹲几年。赵向东攥紧拳头，刚要动手，脑子里叮的一声响了，系统提示检测到关键人物刘大富。获取情报1：刘大富正准备把一株造假的50年人参当100年野山餐，以8000块高价卖给省城来的大老板苏德清。获取情报2：苏德清急需100年老餐救命，要是买到假餐，后果严重。赵向东看完情报，心里有底了，他一点没慌，把麻袋往地上一扔，指着刘经理的鼻子破口大骂：“你少他娘的在这放屁！你想抢我的真货，去填你造假的窟窿吧！”赵向东嗓门大得像打雷，专门冲着2楼喊，说：“你楼上柜子里藏着的那株50年的人参，用胶水沾了假炉头，想当100年老餐卖给省城来的大老板，你真当全天下人都跟你一样瞎？”这话一出，刘经理脸白了，冷汗刷的冒出来。刘经理气得直跳脚，说：“你胡说八道什么？给我打，把他的嘴撕烂！” 4个伙计刚要扑上来，2楼楼梯口传来一声怒喝：“住手！”这声音不大，却镇住了全场。所有人抬头看去，只见一个50多岁的男人走下楼梯，他穿着笔挺的深灰色中山装，戴着金丝眼镜，头发梳得整整齐齐。这人一看就是大老板，正是省城来的苏德清。刘经理一看见苏德清，2条腿都软了，赶紧迎上去，腰弯得快贴到地上。刘经理说：“苏经理，您怎么下来了？这乡下小子是个疯子，满嘴喷粪，他这就把他赶出去。”苏德清看都没看他一眼，冷着脸走到赵向东面前。苏德清问小兄弟：“你刚才说他准备卖给我的那株100年老餐，是用胶水沾了假炉头的50年餐？”苏德清死死盯着赵向东，赵向东不怂也不躲，直接对上他的视线。赵向东说：“苏经理是吧？那假餐就在他2楼办公桌右边第2个抽屉里，你拿出来用热水一泡，胶水化了，炉头自然就掉下来，是真是假一试就知道。”刘经理双腿一软，瘫坐在地。那假餐葬的位置连他老婆都不知道，这小子怎么知道的？苏德清冲身后的保镖使了个眼色，保镖立刻冲上2楼，没一会儿拿下来一个木盒。苏德清让人端来一碗热水，把人参炉头放进去泡了不到1分钟，啪嗒一声，炉头和餐体分家了，全场一点声音都没有。苏德清气得浑身发抖，指着刘经理大骂。苏德清说：“好你个刘大富，我苏德清走南闯北这么多年，差点在你这小阴沟里翻了船，我买这餐是为了救命，你这是要谋财害命！”刘经理跪在地上不停磕头。刘经理说：“苏经理，我错了，我一时糊涂啊。”王二狗吓得躲在柜台后面，大气都不敢喘。苏德清深吸一口气，转头看向赵向东，语气变得十分客气。苏德清问小兄弟：“多谢你提醒，刚才听你说你手里有真货。”赵向东弯腰拿起麻袋，重新把100年老餐和熊胆摆在柜台上。赵向东说：“苏经理，你自己看吧。”苏德清掏出放大镜，凑到老餐跟前仔细看了一遍，又拿起熊胆对着光线照了照，他的手开始不受控制的发抖，喘气都粗了。苏德清激动的眼眶发红。苏德清说：“好东西，真是好东西啊！这餐炉碗紧密，铁线纹深及餐体一半，起码有120年。这熊胆金丝满布，绝对是刚取下来不久的极品。”苏德清放下放大镜，一把抓住赵向东的手。苏德清说：“小兄弟，这2样东西我全要了，你开个价。”赵向东知道买卖稳了，他伸出2根手指在半空晃了晃。赵向东说2万，语气平静，像是在说2块钱。刘经理瘫在地上，听到这数字惊得大叫。刘经理说：“2万，你疯了吧？整个县城1年的税收都没这么多。”王二狗更是吓得一屁股坐在地上，2万块，他这辈子连200块都没见过。苏德清却连眼睛都没眨一下，直接点头。苏德清说：“好，2万就2万，这东西在省城有钱都买不到，你救了我的急，这钱你拿得值。”说完，苏德清转身吩咐保镖去车上拿钱。没一会儿，保镖拎着黑皮包走进来，拉开拉链，里面整整齐齐码着20捆大团结，每一捆都是1000块，红彤彤的票子晃得人睁不开眼。药房里的伙计们眼睛都看直了，喘气声粗的像拉风箱。赵向东把钱一捆捆装进破麻袋里，动作一点不慌，装完钱扎紧袋口，往肩膀上一扛。苏德清掏出一张名片，双手递给赵向东。苏德清说：“小兄弟，我叫苏德清，在省城做点药材和古董生意，这是我的名片，以后要是还有好货，或者遇到什么麻烦，随时去省城找我。”赵向东接过名片看了一眼，揣进兜里。赵向东说：“行，苏经理，交个朋友。”他扛着装满2万块钱的麻袋，大步往门外走去。路过王二狗身边时，赵向东停下脚步，低头看着缩成一团的王二狗。赵向东说：“王二狗，回去告诉村里人，我赵向东发财了。”说完，
赵向东头也不回走出同济药房，他摸了摸肩上鼓囊囊的麻袋，大步朝着供销社的方向走去。赵向东掂了掂肩上的破麻袋，里头可是整整2万块现金。在82年，这笔钱能把十里八乡的人砸晕，但他清楚，光有钱不行，得变成看得见摸得着的实力，才能彻底堵住村里人的嘴，让爹娘把腰杆挺直。想立威，最好就是买个大件。他没犹豫，扛着麻袋直奔县农机站。农机站大院满是机油味，正中间停着2台崭新的泰山牌拖拉机，大红车漆在太阳底下亮闪闪的。赵向东刚走进去，一个穿蓝布工作服的胖子正坐摇椅上嗑瓜子。这是农机站刘站长，他瞥了赵向东一眼，看他穿一身打补丁的旧衣裳，肩上扛个脏破麻袋，一脸不耐烦的挥手。刘站长说去，这儿没废铁卖，要捡破烂去后街。赵向东没搭理他，大步走到红色拖拉机前，伸手拍了拍结实的铁皮车头。赵向东说：“我不捡破烂，我来买拖拉机。这台泰山12多少钱？”刘站长像听了天大的笑话，把瓜子皮往地上一吐，站起身指着赵向东鼻子。刘站长说：“你小子没睡醒吧？这拖拉机一台3800，还得有公社批的条子才能买。你个泥腿子，把你卖了能凑够个车轱辘钱吗？”正说着，院外走进来个穿的确良衬衫、头发抹得油光水滑的年轻男人，这是县供销社主任的内侄李大龙。他手里捏着张带红章的纸，大摇大摆走过来。李大龙问老刘：“我的车准备好没？条子我可拿来了，今天我就得把车开走。”刘站长一见李大龙，脸上肥肉立马挤成一朵花，腰都弯下去了。刘站长说：“哎呦，李哥，早就给您备好了，加满了油，就等您来开呢。”赵向东往前跨一步，直接挡在拖拉机前面，盯着刘站长。赵向东说：“凡事讲个先来后到，这车我看上了，我先买。”李大龙停下脚，上下打量赵向东一眼，从鼻子里哼了一声。李大龙说：“哪来的穷光蛋在这儿撒野？这拖拉机是你买得起的，赶紧滚一边去，别弄脏了我的新车。”赵向东一句话没说，直接把肩上的破麻袋往旁边铁桌子上一扔，砰的一声闷响，桌上的茶缸都被震得跳起来。他拉开麻袋绳子，伸手掏出一捆红彤彤的大团结，啪的一声拍在桌上。这是1000。刘站长和李大龙眼睛瞬间瞪得溜圆。赵向东又掏出一捆，再次拍在桌上，这是2000。接着第3捆、第4捆，整整4000块钱，整齐码在满是油污的铁桌上，红得扎眼。院子里一点声都没了，只能听见刘站长倒吸凉气的声音。赵向东看着刘站长，语气平淡：“车钱3800，剩下200是给你跑腿补条子的辛苦费。这车我今天开走，行不行？”刘站长看着那厚厚一摞钱，狂咽唾沫，手都不知道往哪放。他1个月工资才30多块，哪见过这么多现金？李大龙急了，脸涨得通红，指着赵向东大喊：“你有钱了不起啊？买拖拉机得要公社的条子。老刘，你今天要是敢把车卖给他，我让我姑父撤了你！”刘站长吓得一哆嗦，赶紧把手从钱上缩回来，苦着脸看向赵向东：“小兄弟，这真不行，李哥上面有人，我得罪不起啊！你有钱也得按规矩来。”赵向东冷笑一声：“比背景是吧？”他伸手从兜里掏出苏德清刚给的名片，直接扔在那4000块钱上。省城苏德清，苏经理，这是我生意上的合伙人。你要是觉得县供销社的主任比省城的大老板还管用，那这钱我收走。刘站长凑过去一看名片，腿肚子直接转筋。省城做大生意的大老板，人脉能通天，捏死他个县农机站长比捏死个臭虫还容易。刘站长一把推开李大龙，抓起桌上车钥匙，双手捧着递到赵向东面前，汗珠子吧嗒吧嗒往下掉。小兄弟，不，东哥，条子的事我来搞定，这车您开走，现在就开走。李大龙气得直跳脚，但看着那张名片，硬是没敢再放一个屁，夹着尾巴灰溜溜跑了。赵向东收起剩下的钱和名片，接过钥匙，利索爬上拖拉机驾驶座。他拿起摇把子，插进车头，用力一摇，突突突突，柴油发动机发出一阵震耳欲聋的轰鸣，排气管冒出一股黑烟。赵向东挂上档，踩下油门，大红拖拉机像头铁牛，轰隆隆开出农机站大院，一路开回村里。土路压得尘土飞扬，拖拉机动静太大，老远就能听见。村里大人小孩全从家里跑出来，站村口伸长脖子看。老天爷，拖拉机，咱村进拖拉机了！这红漆亮的能照见人影，这是谁家买的？等拖拉机开进，大伙看清驾驶座上的人，眼珠子都快掉地上了。那不是老赵家的向东吗？真是赵向东，他哪来这么多钱买这铁疙瘩？赵向东开着拖拉机在村里大路走，两边全是跟着跑的村民。人群里，王二狗正蹲墙根底下抽旱烟，一抬头看见赵向东威风凛凛开着拖拉机过来，吓得手一哆嗦，烟袋锅子直接掉脚面上，烫得他嗷嗷直叫。他想起赵向东走前的话，吓得赶紧缩进胡同，连头都不敢冒。大伯一家也听见动静跑出来，大伯母看见那台崭新的拖拉机，再看坐在上面的赵向东，气得眼前一黑，一巴掌拍在大腿上嚎起来：“这杀千刀的，这本来该是咱家的钱啊，咱家怎么就没这个命啊？”大伯气得浑身发抖，一脚踹在自家院门上，结果脚趾头磕在门槛上，疼得蹲在地上直抽凉气，肠子都悔青了。赵向东把拖拉机直接开进自家院子，稳稳停在堂屋门口。老爹和老娘正坐院子里发愁，看着这开进来的大铁疙瘩，直接傻眼。老爹手里的旱烟袋掉在地上，嘴唇直哆嗦：“向东，你这是干啥去了？你抢公家了？”赵向东跳下车，把沉甸甸的麻袋拎进屋，直接倒在土炕上，哗啦一声，16000块钱大团结堆成一座小红山。老娘两眼一翻，差点抽过去，老爹赶紧扶住他，自己也吓得腿发软：“爹娘别怕，这钱是我做买卖干干净净挣回来的，我买给咱家的，以后爹你就开着它给人犁地拉活，谁也别想再欺负咱老赵家。”老爹摸着炕上那堆钱，眼泪刷得下来了。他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多钱，腰杆子总算能挺直了。脑子里叮的一声，系统提示音响起，阶段任务完成，成功改变家庭命运，确立村内地位，新线索已解锁。南下的风正在吹，
阳城火车站4号仓库有一大批滞留走私电子表正低价抛售，拿下这批货，利润率2000%。赵向东眼睛一亮，电子表这在82年可是绝对的抢手货，一块表拿货几块钱，倒手就能卖几十块，这才是真正一夜暴富的机会。他知道这村子太小，装不下他。赵向东转头看着老爹，爹，家里这钱你拿去盖个大砖房，我明天一早就走。老爹愣住了，去哪？去南方。赵向东攥紧拳头，去挣大钱。第二天一早天刚亮，赵向东背个旧军挎包，装着2件换洗衣裳和剩下的本钱，大步离开村子。